顾总，顾总，我还是开车送你过去吧。我都相了三十几次亲了，开什么车？能要相成功了怎么办？您就去给我找辆电动车，做戏嘛，得做足。您一直这样，我都不知道怎么跟太太交代。你就说，对方看不上我，说来说去还是没有放下那个女人。我可不聋。顾总，我错了，我错了，我现在就去给你找电动车。 送外卖的，电动车卖我，送外卖的，给你1块钱不行？快快快，电动车给我！奇怪，真的会有人花10000块钱买个电动车？不过这样也好，我就可以攒钱给外公看病了。嗯，妈妈，你放心，我一定会把外公照顾好的。 快点回家，有大事，否则我立马请你外公的要挟。爸，你怎么每次都用外公的病威胁我？哟，长大了，翅膀硬了，说话都会带刺儿了。我们可没有威胁你，我们是全心全意为你好。这王总可是给你送来了5000万的聘礼啊！什么王总？什么聘礼？装什么糊涂？咱们万城还能有几个王总啊？当然是一星集团的副总王总了，他可是顾庆卓他叔。 人人都知道他是个老流氓，这几年娶了多少媳妇儿了？你们竟然让我嫁给他？人家的聘礼，我们都已经收下了。这要是退回去，你爸爸我在万城可就混不下去了。就因为这么点钱，你就把我卖了？你怎么不让你的宝贝女儿林月去嫁啊？你这样对得起我妈吗？住嘴！这个家我说了算，还由不得你说破。3天之后，你必须嫁给我。我得快找个人结婚，请我7天总院。 你好，是林小姐吗？我先自我介绍一下自己，我叫思聪，月薪2000，无车无房，每个月给你300块，你就洗一做饭伺候我就行。那我可真是高攀不起了。你什么意思啊？你高攀得起吗？自己穷也就算了，家里还养着个老不死的东西，想让我去替你养这个累赘。 真是癞蛤蟆想吃屎，识相点儿，赶紧滚蛋！高攀不起，不过再过几年你也是个老不死的。你算是个什么东西啊？怎么跟只癞蛤蟆还能看对眼不成？不过你们两个倒是挺般配呀，这下等人永远是下等人。是，我们下等人配下等人，请你赶快滚！ 你个疯女人，竟然敢在这儿泼我，是不想在万城混了吧？这是你欠他的，我帮你还了。不用谢。我们高家在万城也算是有点地，你们两个今天得罪了我，我们走着瞧。这高家确实有名气，你真不怕被报复吗？说实话，有点怕。 这人虽然穿的邋遢了点，但看起来还是有点帅的。哎，你也是来相亲的吧？要不要考虑一下我？你没开玩笑吧？我就是送外卖的。送外卖的怎么了？你就说愿不愿意吧。是他吗？这个眼神真的好像。喂。 我一个女生都这么主动，你好歹说说话吧，哪怕是拒绝呢。行，我答应你。真的吗？太好了。但是我们可得说好了，我找的是合约老公，半年之后得解约。半年时间应该够了，能赚够的钱把外公的病治好，就可以脱离林家了。你好，我叫林婉婉。 顾青，林婉婉，都要和别人结婚了，还跟这种不三不四的人鬼混，我看你啊，还真是狗改不了吃屎。林月月，
这事给你介绍一下，这是我老公，你的姐夫顾青，我们已经结婚了。哼，老公林婉婉，你该不会是想靠着跟别人假扮夫妻就逃婚吧？我劝你呢还是死了这条心。王总在万城可是一言九鼎，他说要娶你，你就逃不掉。不信老公，这个贱人还真找人结了婚，那到时候王总怪罪下来，到手的五千万不就飞了？不行，必须嫁给王总。林婉婉，家里给你找了这么好一门亲事你不去，偏要和这个送外卖的混在一起，我告诉你，趁早把婚离了，不然的话王总那边有你好果子吃。婚我是不可能离的，你跟你妈昧着良心赚钱，王总那么好，你自己上呗。哈，你这个小野种。话可不能这么说，我老婆天生丽质是因为基因好，倒是你作为她的亲妹妹怎么长得跟老鳖三似的，还好没有遗传到你们家的基因，要不然可就麻烦了。林婉婉，我告诉你，给我乖乖离婚，别敬酒不吃吃罚酒。我是不是给你惹麻烦了？对不起啊，我不应该把你牵扯进我的家事。没事儿，一切有我在。没问题，至少半年之内我也不用被催婚了。不过你家要你联姻，你这样能躲得过去？半年时间也够我调查清楚他是不是那个人了。那当然了，我都结婚了，总不能逼我重婚吧。你好，我叫林婉婉，往后余生请多指教。我叫顾青，新娘你好，咱们回家吧。送外卖这么赚钱吗？婉婉，帮我拿下睡衣。啊？哦。你怎么不穿衣服啊？不好意思，我一个人在家习惯了，你把睡衣给我行吗？我有点冷。要心跳，摔坏了我可赔不起。我不是故意的。林婉婉，你这个小贱人，居然敢背着我们在外面偷偷和别人结婚！现在马上离婚，给我回家！婉婉，你就听你妈的，王总那边我都给你安排好了，你千万不要让我这个当爸的下不来台啊！我再跟你说一次，望雷不是我妈，我看你也快不是我爸了。怎么了，婉婉？需要帮忙吗？没事，看他们谁想嫁谁就去嫁好了。婉婉，我们现在都已经结婚了，你是不是也得跟我说说你到底遇到了什么问题了？林月圆是我同父异母的妹妹，我爸爸听我后妈的，为了彩礼要把我嫁给一个有钱人，我要是不愿意，他就用断我外公医药费这样的办法来威胁我。天下怎么会有这样的父母？我只要多打点工，快点把外公的药费凑齐了就好了。加油，林婉婉。真的和他好像啊，我还是让孙秘书查一下怎么回事。瞅瞅你养的好女儿，这马上结婚了，在外面会野男人，你有没有当爸的样子啊？好好好，我明天啊，就找他好好谈谈啊。你能聊出个屁啊！我看他就是故意的，和我们作对。不行，这婚必须结。王总已经答应我们了。除了聘礼之外，还会介绍顾清卓给月月认识。如果搭上顾家这条线，我们以后可就发达了。哎呀，林婉婉这个不孝女，关键时候让老子下不来台。你担心什么呀？我们手里
可是握着那个老家伙的命，快点！总集团董事长今天要来视察，你们都给我注意点啊！哎，婉婉，你怎么了？是不是早上又没吃饭啊？没事，忙完再吃吧。也不知道这大领导在这发什么疯，一大早的就来视察咱们酒店。大老板，谁啊？你不知道，咱们这家酒店是隶属于一星集团旗下的酒店。 大老板嘛，肯定是首富顾清卓了。哦，又是他！这几天听他的名字都快听出茧子了。列队，列队，列队！快快快！顾总莅临指导，我们酒店十分荣幸啊。怎么和顾清那么像？ 这怎么回事？林婉婉，快起来呀！让开！愣着干什么？叫救护车！一星集团的员工绝不允许在岗位上出现任何问题。啊，是是是。我这是……婉婉，你醒了，你刚刚可把我吓死了。 哎，你都不知道你刚刚低血糖晕倒了，可把大家都给吓坏了。来，谢谢你送我来医院，李梅。哪是我呀，是顾总，是顾总亲自把你抱上救护车的，还嘱咐我一定要好好照顾你。顾总，嗯，哪个顾总啊？这孩子是不是烧傻了？就是那个万城首富顾清卓。哦，是他呀。 婉婉，你是不是跟那个顾总关系特别好呀？你刚刚晕倒的时候，他特别担心你。没有啊，我们从来都没有见过呀。听说顾清卓叫那个王总叔叔，总不会以为我是他未来的婶子才这么关心我吧？婉婉，婉婉，哎，顾清，你怎么来了？你没事吧？我没事。婉婉，他是……我是他老公。这林婉婉脑子让驴踢了。 放着王总、顾总不要，照这么个穷鬼！婉婉，你以后一定要照顾好自己。如果再次发生这样的事儿，我可真生气了。哎呀，好吗？以后不会了。赚钱是男人的事。哎，不好意思，你们继续。 这不是那天那个买我电动车的土豪吗？我走错病房了，拜拜。不用理他。哎，新婚第二天人家就晕倒了，顾总你也得注意身体啊。少跟我废话，我都跟你说了，我们两个是假结婚，都分床睡的。再有啊，这事儿你知道就行了，千万不能让我妈知道。放心，顾总。 虽然我是他的派来照顾你的，但是我的心事向着您这边呢。不让你查的是怎么样了？林婉婉是林家旁系出身，亲生母亲在很小的时候就去世了。在那之后，他亲生父亲就立刻娶了一个后妈。他除了在酒店做服务生之外，每天还要再打四五份的兼职。至于为什么这么努力，好像是因为还有一个外公等着用钱做手术呢。 你说这林家在这万城也算是小有名气，怎么连一个老人家的手术费都掏不起呢？恐怕是不想掏了。他那个不争气的爹和后妈早就不管他死活了，一心只想培养他那个同父异母的妹妹林月雨。另外，林婉婉的名声好像不太好听，具体的还没查清楚。少胡说八道！你看林婉婉是那种人不？ 你只需要帮我调查清楚，他到底是不是当年那个女人就行了。哎，没办法，谁让我的顾总这么痴情呢？再有啊，你再帮我调查一下，到底是谁要强娶她？该怎么办就怎么办。在查清楚她的身世之前，我不想有人打扰我。那她外公的病，这个我亲自安排。嗯，走走走走，你。 爸，你还在纠结什么呀？
林婉婉这样对你，根本就没有把我们当家人。林俊熙，我真后悔跟了你个没出息的东西。王总已经把进步的台阶摆到你面前了，没想到你居然认怂了。明天这婚礼要是办砸了，林家怎么承担得起啊？就是吧，林婉婉她早都不干净了，能嫁给王总也是她的福分啊。好好，就听你们的。婉婉，明天你回来，咱们商量看怎么治好你外公的病啊。啊，外公怎么了？来，上车说。来，小贱人，我还治不了你了。看什么看？快看！你王叔对我们母子俩很照顾，今天是他大喜的日子，应该去捧捧场。是是是，准确的说，王叔这是第六次大喜的日子了。也不知道你家姑娘这么不长眼，嫁给这个活阎王，能不能活到明年还不一定呢。你怎么这样说你王叔？哎，算了，听说你最近经常不在公司，你都忙些什么？顾总，不，太太，您在哪？在公司大呼小叫，这就是你找的秘书，没规矩。你先出去。可是有什么事一会儿再说。出去。我的新娘子果然水灵。你们用的什么药，可别把人弄傻了。哎呦，我的王总啊，瞧您说的，这可是我们的亲闺女，要不是她一时想不开，我们也不会这么把她绑到你面前的。行，干得好，等她醒了就办婚礼。那王总，等她醒了我们通知你啊。我跟我的新娘子第一次见面，办婚礼之前总得沟通一下感情吧。哦，哎呦，是是是，您说的对。那您随意，我们就先不打扰了。哎呀，算了算了，既然你不想去，我自己去。妈，慢走啊。顾总，顾总，不好了，不好了，出大事了！又怎么了？我跟你说了，有我妈在的时候，你别这么冒冒失失的。她已经不止一次让我换秘书了。顾总，我对你可是忠心耿耿啊！你不跟我涨工资，赶紧说，公司出什么事了？啊，不是公司，是你老婆。你怎么不早说？到底怎么了？说。王总要娶的女人是林婉婉。什么？别怕，我可是你未来的好老公，不会伤害你的。哟，这么着急就要跟我说些贴心话啊？我这就把你弄开啊！求求你放我回家。这不行啊！别急，咱办完婚礼我就带你回家。我已经结婚了，我不能跟你结婚。什么？谁他妈给我黄德发戴绿帽子？好啊，你们林家人合起伙来骗老子。不是，是王雷他们骗你的，我一直都没有答应。你答不答应不重要，答不答应才重要。哼，结婚了更好啊，我老王就喜欢已婚少妇啊。至于嫁的那个倒霉老公，我会让他消失的。不过在这之前，我得好好教教你规矩。放开我！救命！救命！他妈的谁呀？哎，弄死你！老孙，把外边人解决一下。是。顾清卓，你疯了！王叔，我看是你疯了吧？我的女人你也敢碰？好好好，你还知道我是你叔啊？我可是看着你长大的，要不是我帮你爸，你能有今天？现在竟然为了一个女人对我大不敬，你给我等着，等着，
怎么，王叔想用道上那套，现在就报复我是吗？我今天先用道上的玉教教你。你敢？哎，你别来回走了，难道你还在担心你那个宝贝女儿不成？我这不是担心她不配合吗？万一王总知道了她是结了婚的，那以后怪罪下来怎么办？哎呀，这个王总你还不知道啊，他就是个老变态。我觉得呀，没准他知道林婉婉结过婚，心里还更欢喜呢。我们现在要考虑的是以后怎么从他身上得到更多好处，懂吗？怎么回事？坏了坏了，肯定是那个小贱人把王总给伤了。王冠，头还是有点晕。没事儿，医生说了，这是你被明月后的后遗症，休息两天就好了。那你还没告诉我，是你救的我吗？其实，他当时好像看到我了，到底怎么说？其实是我救了你。你是？嗯，叫我小孙就行。我跟顾青是好朋友，知道你结了婚，所以才见义勇为救下了你。对对对，小孙，我朋友，忘了给你介绍了。谢谢你啊，小孙。哎，你不是那个哄抬物价的土豪吗？对，来来来来，坐坐坐坐。你看你平时啊还得跟这有钱人交朋友多有好处啊。是，主要顾青人挺好。哎呀，坏了，我外公他们一定会去为难他的。你放心，你外公现在啊可是在一心医院的 VIP 病房。嗯，等你病好些了我陪你去看他。我现在在一心集团的 VIP。 对啊。哎呀，顾青快点办出院吧，我没什么事了，我们快回家吧，我外公后面还不知道花多少钱呢。林小姐你就放心吧，你就算在这住一年也不会要钱的。为什么？主要因为我钱多花不出去。没错，这点钱对于他来说就是洒洒水了。小意思小意思。好，谢谢你啊小孙，以后我要是有钱了我一定会还给你的。没事，给我陪着你。林婉婉，你这个不孝女，把我们林家害惨了。我以前对你就是太仁慈了，早知道就该听你骂的。林俊七，我告诉你，汪雷不是我妈，当年要不是我妈，你们林家早就烂到下水道里面去了。可你是怎么对她的？你叫我什么？你敢对我说这样的话？我没你这样的不孝女儿。好，那正好，我今天就跟你一刀两断，我也不想让你这样的垃圾当我爸了。好啊，你翅膀硬了你。林俊卿，你听着，我是林婉婉的丈夫，我不管之前你们是怎么欺负林婉婉的，虽然她不想计较，但我是个小心眼的人，所有的账我都给你们记着，如果你们以后再敢欺负林婉婉的话，我不介意让你们林家从万城消失。谢谢你顾青，以后我的亲人就只有你跟外公，也许你只能算半个，因为我们终究会分开。没事，我会一直陪着你的，明明是假结婚，为什么我会对他产生这么强烈的欲？难道他真的是？哇塞，婉婉，这些都是你画的？嗯。你看起来很有天赋吗？那当然了，小时候我妈妈教我画，我自己也喜欢，没事就画着玩。你懂这些？我就是觉得挺好看的，我觉得你都可以去当设计师了。
你又逗我玩？我说真的，哎，前段时间我还在朋友圈看到那个一心集团正在招设计师呢，要不然你去试试。一心集团，人家那么大的公司，怎么可能要我呢？我大学都没毕业。哎呀，试试嘛，万一呢？我们打个赌，要是不行的话，我请你吃好吃的。那一言为定。哎，是你啊！你认识孙膑、没想到你来我们公司面试了啊！我就是人事部的一个小职员，负责记录一下面试的流程，是不是李哥？啊，对对对，那我们面试开始。你大学没毕业。啊，是这样的，我李哥。我记得昨天咱们部门开会，是不是专门强调过，以后招人要看实才，不看学历。哦，对对对对对，我看了林婉婉的作品，设计非常大胆前卫，又不乏细微的设计，给我一种猛虎秀蔷薇的直观感受，非常符合我们公司对设计师的要求。不，哎，顾青，你怎么在这儿？忘了他今天来面试了。小孙，这位是顾总，这是今天来面试的新人。那你们先忙，我还有个会。嗯，顾总慢走。啊？啊？哦，那是我们顾总。啊，不好意思啊，我还以为是顾青呢。你不觉得他俩长得很像吗？而且名字就差一个字。哎，得了吧，顾青就是个送外卖的，我们顾总可是万城首富。嗯，也是，气质也不太一样。哎，顾青，你回来了。哎呀，回来了。怎么了？今天看你这么高兴。嗯，你猜。猜不到。我被一心集团录取了，我做梦都想不到，我居然可以当一心集团的珠宝设计师了。多亏了你鼓励我，要不是你，我都不会想到我有今天。顾青，谢谢你。我就说了嘛，你一定没问题。走，我请你吃大餐。啊，不是说没面试上才吃的吗？还有半句没说呢，如果能面试上的话，吃更好的。走，谢谢。啊，我们不是去吃饭吗？怎么来这儿了？你不是一直说喜欢珠宝吗？我打算送你个礼物，就当庆祝你入职一心了。可是这金玉百货的东西都蛮贵的。嗨，没事儿，你先看看吧。哎，对了，婉婉，我好像从来没有见你戴过什么珠宝首饰的，是不是有什么特别珍贵的珠宝首饰舍不得戴啊？以前我妈妈给我留了一个，被我意外弄丢了，所以从那之后我就再也不戴了。丢了？难道它真的和那条项链有关？那我送你的，希望你喜欢。嗯，一定的。走，我们去看看。啊，这里的东西很贵的。没事儿。我就说嘛，今天的金玉百货怎么一股穷酸气？原来呀，是有两条流浪狗在这讨食儿吃呢。哎呦，高少，你看你。我就说了嘛，今天别来这个金玉，真晦气。哼，林月月，几天不见，这又是傍上哪个冤大头了呀？你他妈说谁是冤大头呢？你出门问问，整个万城谁不认识我高少？哎呀，高少，这两个穷酸鬼怎么可能会认识你呢？哎，对了，这个呢，就是我那个不争气的姐姐，她呢，就是个臭送外卖的。哦，他就是那个大学的时候乱搞男女关系被退学，长得倒是不错，这么喜欢勾引人，不如让小爷我也爽爽啊。嘴巴给我放干净点，我是他老公。你一个臭送外卖的，信不信我一个电话让你那手就没了。
我还第一次听说高家有这么大的能量。怎么，怕了？那现在你们俩就从我这裤裆底下钻过去，这事儿就可以没了。我万成高家说一不二，绝对不会为难你们这对流浪狗的。高家说一不二，我怎么听说高家在这万城里面一直是万年老二呢？你他妈胡说什么呢？明明是我们高家不想争儿。哎呀，高少，没有必要为了他们两个生气。高少爷您来了，我们这又新进了一批物件，等您品鉴呢。不着急，你们这金玉百货怎么回事？这种穷鬼也配站在我面前碍我的眼？就是，他们俩要是不走啊，我可就没有心情买首饰了。请二位离开这里，不然我要叫保安了。凭什么？我们也是顾客，你们商场怎么搞差别对待呢？对不起，金玉百货不欢迎不消费只闹事的顾客。谁说我们不消费啊？你这么区别对待，我是可以报警的。你走，婉婉，看看喜欢什么，我买给你。打肿脸充胖子，这个地方啊，随便什么边角料都不是你们能消费得起的。这就是传说中的男友力满满吗？就算不买什么，这种感觉也挺好的。喜欢吗？我只是觉得款式设计很新颖，不过太贵了。没钱你装什么专家呀？把他说那个给我包起来。小姐真是好眼光。没关系，我们去那边看看。哇，这个也不错哎，虽然不是名牌，但是设计很有巧思，而且价格也不贵。喜欢吗？把这个也给我包起来。嗯，好的。凭什么？这个是我先看上的。什么你先不先的？你有钱拿出来吧。就是月月，这是我的卡，想买什么随便刷。高少爷，其实我们这里新进了一款顾总清小姐的最新设计，独一份，在这儿您看一下。不愧是一星集团的首席设计师顾总清，真的好好看啊。喜欢吗？不好意思，这个要500万。那把这个也。啊，500万？我没听错吧？哎呀，高少，这不是好看吗？我可不能在这两个土包子面前丢货。哎，不行不行，这太贵了，老头子又要锁我的卡了。哎，二位要是不买的话，那我就把它收了，把这个打包。你疯了吧，穷鬼。顾青，你。我没开玩笑。打包。坏了，为了演得像，我卡都没有带到身上。那个，婉婉，你等我一下，我去打个电话。啊，老孙，我记得我们是不是正在谈对金玉百货的收购？你马上把它给我买下来，就现在。老大，咱们还在谈条件呢，现在买可是要亏不少。你确定啊？我只给你5分钟的时间。哎，对了，你跟这边的负责人说一下。李婉婉，你这个废物老公该不会装完逼以后把你一个人扔在这儿吧？回来了哟。你还知道回来啊？他要是能凑够这500万，我直播倒立之响。这可是你说的。嗯，让你担心了。这位先生，如果你没钱还在这里闹事，那我真的要叫保安了。顾先生，顾先生，我是这儿的总经理，姓刘，让您和夫人久等了。总经理你怎么来了？啊，这里有两个人没钱还要。闭嘴，顾先生是我们的贵客，你赶快收拾东西给我滚。刘总经理，我说刘经理，你这是哪出戏啊？高少爷，请你不要胡搅蛮缠。顾先生，以后夫人看上什么东西都可以随便拿。啊，我曾经帮过他们老板一个小忙，这会儿咱们正找机会报答我呢。什么意思？老刘，我们高家也有金玉百货的股份，你这么做事怕是不妥吧。高少爷，你们高家要是有什么问题可以直接在董事会上说。刘经理，我记得我们金玉商城一直走的是高端上流路线，他们高家在万城还算不上上流吧？要不然别让他们继续做广告，你觉得呢？啊，顾先生说的是，我这就着手回收高家股权，让金玉跟高家彻底没关系。你说什么？老刘，
你这总经理是不想当了吗？就是，什么破经理，我告诉你，得罪了高家，你就别想在万城混。谁混不下去还不一定。顾先生，你要是和夫人看上这款项链，我马上给你包起来。嗯，行，你们等着瞧。林婉婉，高少，只帮了一个小忙就能拿走500万的首饰，这怎么可能？我该不会是遇到了什么富二代装穷接近我的剧情吧？婉婉，你帮我拿一下，我去开车。嗯，好。婉婉，上车。嗯。哟，顾少爷，我就说什么车才能配得上你，这么看还挺安配啊。没事。还有事儿啊？我说了给我等着，我就没答应让你们离开。没事，你让他走，我陪你们玩。怎么，想英雄救美啊？你们今天谁也别想走，让我在女人面前丢脸。想走可以，让他好好陪我一会儿，把我伺候舒服了。我听月月说了，他表面看着清纯，其实就是个贱人。打老子，给我打，给我往死里打。你们去干嘛了？小心完全可以去当模特了吧？对不起，我是不是弄疼你了？没关系，我听不到。哎，那脸怎么这么红啊？嗯，没有吧？丢死人了，林婉婉！我还以为你生病了呢，怎么了？有什么心事吗？顾青，我有个事儿想问你。什么事儿啊？你该不会是什么逃跑的富家大少爷，过来体验生活欺骗我的吧？哎呀，傻丫头，我要是真是什么大少爷有钱人的话，那我今天还不把那金玉百货买下来送你啊？可是我今天看那个刘经理对你言听计从的样子，他说你是金玉百货的大老板，我都信。算了，谁让你是我老婆呢？那我就告诉你，其实啊，我救过他们老板的命啊，过程特别的艰险。我没跟你细说，其实我也是怕你担心。你想想，那可是金玉百货老板的命啊，那得多值钱啊！我们只拿了他个首饰，他也乐意着呢。嗯，那倒也是。我帮你戴上。喜欢吗？喜欢，谢谢你顾青，刚刚不好意思，我误会你了，我还以为你做了什么违法的事呢。真可爱，真好糊弄。哎，听说了吗？咱们公司要来一个新人，据说只有高中学历。高中？咱们楼下保安都有好几个研究生呢，高中学历竟然能进我们设计部，真是，肯定走后门进来的呗。大家静一静，介绍一下，这位是新员工李婉婉。快看，她脖子上那项链是不是顾总清设计那款？好像是，那款项链不是500万吗？她年纪轻轻，哪来那么多钱？这还用问？被包养了呗？
哼，人比人气死人呐！咱们辛苦一辈子的目标，人家呢，睡个觉就有。李姐，林主管，这是新来的员工，暂时就交给你带了。林婉婉，他竟然能当设计主管，明明小时候特别讨厌画画来着。啊，你们认识啊？那我就放心了，你们去吧。林婉婉，我也不知道你是走了什么狗屎运能进一心，不过呢，今后在我手底下做事，只要达不到标准就立刻给我滚蛋，听明白了吗？你林婉婉，你一定要留在一心，这是你的梦想。知道了林主管。不过呢，你一个连大学都没有毕业的人也干不了什么事，不如呢，你就先给大家打打下手。哎，下个月呢，咱们的珠宝设计大赛，大家一定要多多努力，争取啊为咱们一心争光。手上有什么杂活都可以交给林婉婉去做。喏，红的给生产部，白的给市场部，记住了吗？嗯，记住了。对了，既然来了我们设计部呢，那都是大家自己人，千万别客气，该用就用啊。林婉婉，这点事儿你都能搞错，你还能不能？我都已经告诉过你了，红的市场部，白的生产部，这你都能送错？林月月，你。林主管，你之前说的是红的送给生产部，白的送给市场部，这个资料可是要天天送的，全办公室的人都知道，我能搞错吗？要不是因为我不放心去看一下，你知道这次公司要亏损多少吗？对啊，这位新来的同事，是你自己记错了吧？做错就要认，大方点承认不就行了？搞得我们跟挤兑你似的。就是，走后门进来就算了，还把我们的工作呀给搅乱了。都是林月月的人，他们这肯定是故意为难我。林婉婉，我以为呢，你虽然蠢，但是让你打个杂送个东西倒不会出错，没想到你连……首先，我是自己投简历过了面试才进的一心集团，应聘的职位是珠宝设计师，初来乍到，看大家挺忙的，才帮的你们。其次，我很确定我没有记错，不信可以调监控。哟，你还挺硬气啊，你一个大学都没毕业的人，你拿什么设计啊？这不是浪费珠宝暴殄天物吗？你我能不能设计自然要看负责招聘的同事把关，倒是各位的设计你别说，还真挺一般的。这么能说会道，你倒是把自己的作品拿出来给大家伙瞧瞧呀。行啊，我现在就下载下来给大家看。我金一心靠的就是林婉婉早年的设计，如果他拿出来一样的就麻烦。林婉婉，我现在跟你说的是工作态度的问题，你不要给我转移话题。我很确定我没有记错。林婉婉，你是觉得这么多人全都错怪你了？哼，算了，看在呢你是第一次，我呢不跟你计较，就罚你打扫一周办公室的卫生，如果再有下次直接打离职给我滚蛋。还是想办法先留下来吧，外公做完手术恢复身体也需要很多钱，我不能丢掉这份工作。对不起林主管，还有各位，刚刚的确是我态度不好，以后我会虚心接受大家指教的。哎呦，这就对了嘛，嗯，哼，好好干。如果我们办公室呢拿了什么卫生奖啊之类的，我说不定呢还会让你去给我的设计师打下手。知道了，谢谢您给我机会。来，走吧，下班吃饭。老大，
今天可是你夫人第一天入职，你不去看看？对啊，你不说我都忘了，她是在设计部是吧？我去看看。老大，你直接过去恐怕不太好，要不我先去帮你看看。没事儿，配合我演戏就行。是啊。林主管，你没事吧？有没有伤着？林婉婉，你这个贱人，我放肆！不，对不起。孙秘书，公司内对员工暴力，分怎么处置？顾总来了，上次见到还是去年年会，顾总是怎么做到这么帅的？嘘，别说话了，林主管还不知道怎么挨罚呢。顾总，林月月在公司殴打下属员工。按照公司规定应该立刻开除，永不录用。除此之外，受害员工和公司有法律追溯的权利。顾总，您误会了，我们俩是亲姐妹，闹着玩的。林婉婉，她跟你是闹着玩的。啊，怎么这么像顾青啊？林婉婉，顾总问你话呢。啊，她是跟你闹着玩的吗？林月月能进一星肯定有后台，现在就算揭穿他也不一定能把他赶走，以后还会变本加厉的对付你。算了。啊，是的顾总，她是我妹妹，谢谢顾总关心。我没猜错的话，你是来做设计的。嗯。公司招进来的人才被你这样用了，你这么喜欢注意卫生，干脆调你去后勤部吧。啊，不，顾总对不起，是我的错。不好意思啊。到现在还没吃饭，正好我也没吃，你去跟我吃吧。啊？还不快跟上？哦，该死的林婉婉，都怪你，差点让我丢了工作。你滚！从背影看，跟顾青也很像，虽然气质不一样。不管了，试一试。怎么了李婉婉？哎，有只蚊子怎么不见了？对不起啊顾总。没事，差点疼得叫出来。看来婉婉已经怀疑我的身份了，还好我反应得快，看来得演得更像一些。难道真的是我多想了？但最近的巧合真是太多了，之前小孙说他只是普通员工，怎么现在又成总裁秘书了？他怎么一直看你不看我呀？没用的家伙，指望不上你。怎么了？认识孙秘书？啊，我们之前面试的时候见过，他还认识我老公呢。这么巧啊！这个孙秘书前段时间表现的不是太好，被我派到基层去锻炼去了，这两天刚找回来。你们很熟吗？顾总，是这样的。林小姐就是之前那位被王总强迫逼婚的那位，我跟她丈夫认识，就小小的帮了一下忙。哦，这样啊。这个王叔啊，做事确实行事乖张，而且我也听说这次被打得挺惨的，算是给他个教训吧。林婉婉，从今天开始你就是一心的人了，记着无论发生什么样的事情都有公司替你撑腰，同样你也要为一心付出相应的贡献。谢谢顾总，以后我一定好好工作，努力报答您。是报答一心。嗯，这就是首富的气势啊！这么看来，他跟顾青只是长得像罢了，还是有区别的。看来真的是我想多了。谢谢顾总，咱们公司的饭真好吃。那我先去工作了。哎，等等。李婉婉，清醒点！他们虽然很像，但不是同一个人。顾总，虽然你不是王总那样的人，可我还是要跟你重申一下，我已经结婚了。你的牙上好像沾了。完了，丢大人了。老天爷，能不能给我开条地缝让我跳进去啊？行了，回去吧。好的顾总。哎，小心。跟个小孩子似的。吃这么多还要被塞狗粮，又消化不良了。你哪儿冒出来的？吃你的。
哎，来，大家伙都把手里的工作停一停。今天呢，林婉婉第一天来，咱们老规矩，晚上聚餐，地点就选山海大酒店。山海大酒店，那不是五星级酒店吗？哎呀，又不让你掏钱，怕什么？我看林主管呀，是要杀杀林婉婉的威风。不过看他那500万的项链，应该不差钱吧？咱们呀，狠狠宰他一顿。老孙，今天晚上林婉婉有聚餐，给我查一下地址在哪儿，顺便帮我把所有的应酬都退了。林婉婉，我就知道你总有一天会想通的，现在终于知道来找我了。吴经理，我今天是来这里吃饭的，你放心重一点。你也是在这工作过的，咱们这的饭你能吃得起？哦，我知道了，是傍上哪个大款吗？一个月他给你多少钱？你嘴巴放干净一点，你这么猥琐你妈知道吗？我只是换了新的工作，今天部门来这里聚餐而已。就你一个高中的文凭能找到什么样的工作？陪人的工作吧。你这条项链挺闪的，是哪位金主爸爸给你的？得不少钱吧？我也可以给你钱，你也陪我吧。再见，我报警了。我会怕你报警吗？呸，小燕。吴经理，看来你对他很感兴趣，用不用我帮再上一瓶你们这儿最贵的酒？好的。一星集团的迎新宴这么豪华，这得多少钱？这一桌饭可顶我一年的工资了，不会让我们 AA 吧？哎，怕什么？林主管攒的局，用不着我们。你们也不动动脑子，林主管选这儿干嘛呀？有好戏看了？来，让我们干一杯。欢迎一下新同事。谢谢大家，以后请多关照。哎，林婉婉，今天可是迎新宴，大家都敬了你一个，不需要回礼吗？啊，那我再敬大家一杯。哎，等等，你这是敬谁的？就是，哪有你这么糊弄人的？这明显就是不把我们放在眼里嘛。对不起，我不太能喝。既然大家都已经这样要求了，你就照办吧。林主管，那我先敬您一杯。哎，林主管呀，跟我们可不一样，他呀，你得敬三杯。就是，喝吧，喝吧。好了好了，你很懂事，快去见其他的前辈吧，他们以后啊一定会好好照顾你的。我敬你一杯。这位女士，今晚消费一共是388.8万，加服务费总共是400.000整，请问怎么结账？谁请客？你找谁啊？我今天是迎新宴，你一个新人不应该好好请请前辈们吗？不应该是公司或者部门报销吗？公司出，你给公司做了些什么？凭什么公司要为你花这么多钱？我今天啊，可是在帮你笼络人心啊。过些天呢，这个珠宝设计大赛就要开始了，按理说你是没有资格参与的。你今天呢，好好请大家吃这顿饭，大家吃开心了呀，那他们三个还有可能带带你。哎呦，林主管，你这不是难为我们吗？他一个大学都没毕业的怎么带啊？我可是带不了。哎呀，林主管都发话了，咱们该帮啊还是得帮。再说了，人家林婉婉请咱们吃这么贵的饭，我们总得回应一下。就是。哎，不过林婉婉，你该不会想赖账吧？不过我看你啊也不像穷人，毕竟你一条项链可就500万呢。什么？这林婉婉竟然有这么贵的首饰？上次我问他是不是跟顾金卓有一腿，他竟然还装样子骗我不认识。林婉婉，你对我不诚心就别怪我不把你当朋友。婉婉，你什么经济状况我是最清楚的，你说你请客吃饭怎么把人带到这儿来了？你该不会要吃霸王餐吧？这吃霸王餐可是要坐牢的。
你们要不帮他 A 一下吧？以前同事对你可真好啊。不过嘛，这 A 是不可能 A 的。林婉婉带我们来，总不能还要我们帮他付钱吧？哟，你还在酒店当过服务生呢，一个月几千块钱，怎么买得起500万的项链啊？我就说嘛，那么年轻，怎么可能自己买得起啊？而且呀，明明就是一个高中学历，居然还能进咱们一心集团珠宝设计部，这意味着什么？你们不会不懂吧？婉婉，你怎么能这么做呢？之前吴经理就跟我们说过，说你老陪人睡觉。你胡说！行了行了，我们可没时间在这儿跟你耗，赶紧接钱吧。林月月，你一定要做这么绝吗？我的好姐姐，你这就误会我了。这顿饭呢，我也不是不能帮你结，不过要是这样，咱们这些同事以后可能没有办法和你好好相处，也是为了你的前途着知人知面不知心。林月月，你果然还是想害我。哎，要是不结账，他就有理由开除我，但我根本没有那么多钱。快掏钱吧，我们还要回去要改设计稿。没钱。带着500万的首饰还想当老赖，这么不要脸的我还是第一次见。林婉婉，你要是这样可就别怪我不客气了，我也是为了工作。吴经理，有人想吃霸王餐。谁？谁在这里用霸王餐呀？是他。林婉婉，我就说你怎么有钱在酒店里用餐，原来是想用霸王餐。我没有。既然不是，那你就把钱付，不然我就报警。赶快结账吧你，要是闹到警局，你不嫌丢人我还嫌丢人呢。就是去了警局有污点的员工，一心集团是不会要的。你要实在没钱，也可以用身上的东西抵押呀。吴经理，他那条项链可值500万。这么多，我可找不开这个零钱。不过呢，看你这身衣服还挺值钱，不如就压在这儿。但是呢，这大庭广众，不如我们去开个房，衣服我可以不要，只要你多陪我几次。你做梦，猥琐男。既然你给脸不要脸，李梅，扒了他的衣服。是。别碰我。你杀人了。哎呀。顾总。我们一心集团的员工什么时候轮到你欺负了？顾总。哎，不能，我们不能欺负。哎，顾总打得好。打得好。说吧，发生什么了？林总管要宴请迎新宴，非要我买单，我没有钱，他们就扒我衣服。一心集团的迎新宴什么时候轮到新员工买单呢？我顾青竹还丢不起这个人。顾总，对不起，我们跟林婉婉玩呢。都是吴经理，他见色起意。林主管好大的手笔啊，点了这么一桌子贵的菜品，你跟我说闹着玩？孙秘书，我们一心集团迎新宴的标准是多少啊？限额10000元，多余的由该部门自己承担。我觉得这个规矩不合理，现在马上改，从今以后只要林主管还在设计部当主管，所有迎新宴的费用均由他个人承担。是。顾总，可是。怎么，作为设计部的主管，连为下属承担的责任都没有吗？还是说一心集团你待不下去了？这顿饭我可以请，但你明天收拾收拾东西就给我。不，顾总，我愿意付。很好，但是你刚才缺少为下属部门承担责任，所以从明天起你只是设计部的普通设计师。李梅，快送我去医院啊。是。哎，你们有没有发现平时不近人情的顾总对林婉婉很关心啊？就是啊，顾总都第二次为他撑腰了。难道他们？不可能，林婉婉，顾总怎么可能看上他？他就只配得上他那个送外卖的老公，只有我才能配得上顾青竹。哎呦，你住哪儿？我送你回去吧。我没醉，顾总，谢谢你又帮了我，但是我有老公了。跟你说，最好好自为之。你喝了这么多酒，我不能把你自己扔在这儿。可是我已经是有夫之妇了。
哎，你看看，是不是在占便宜啊？就是。怎么能这样子呢？姑娘需要帮忙吗？哎，别、嗯、别报警，他俩是两口子。真的假的？我在网上看到过这种骗子，说是亲人，其实是人贩子。当然是真的。这是我的名片，出事找我。你别碰我，我跟你说，我老公很厉害的，小心他打你哦。我给我老公打一个电话，他就到了。我当然信了，你不打电话，我也在这儿。哦，赶紧静音。嗯，我不是说了吗？展会的事情明天再说。你怎么不接电话呀？是不是还在送外卖啊？哦，今天没空。对啊。喂，老婆，怎么了？啊，不轻。我好像喝醉了。但是我好像没有醉。那你在原地等着我，我马上过来接你。一定不要动啊。司机，走。老婆。顾青，你这么快就来了？我刚刚还跟他打赌。哎，怕人呢？当然啦，老婆大人有需要，我肯定是随叫随到的嘛。老公，我跟你说，你对我真好，可是我配不上你对我那么好。怎么了这是？老公，我跟你说，我们公司的那个老板，就那个万城的首富的那个顾清卓，你知道不？他一直想泡我，我都拒绝他了，他还想泡我，对不起。这不说明我老婆魅力大吗？抱我回去。好了，我们回家吧。走。慢点儿。林婉婉那个送外卖的废物老公，竟然是顾清楚。顾清，你过来，我跟你说个秘密。你说。哎呀，你躺我旁边嘛，你离这么远，我怎么说？我跟你说，我们顾总真的跟你可像了。是不是又在幻想我又是什么大老板？才没有，我已经用我的办法试验过了，你们两个根本不是同一个人。什么办法？就是对不起，我是不是弄疼你了？那你打我好了。我怎么舍得打你啊？再说了，人家可是万城首富，咱们拿什么跟人家比啊？万城首富怎么了？他可没我老公好，你看他三十多都快四十了，连个家都没有的。他其实也就28岁。老公，你还记得他有一个叔叔，就是很变态的那个王总不？你说他跟他叔叔关系那么近，他是不是也有什么变态的癖好？这姓王的老混蛋自己变态，我也要连带着被骂。上次没把他送进去真是错了。哎呀，算了算了，管他呢，就算他再好，那他也没有我老公好。反正我老公是天下第一好。其实他也挺好的。你什么意思呀？你是不是要推开我呀？不是。在这个世界上，我就只剩下你跟外公这两个亲人了，可不能不要我呀。婉婉，我喜欢你还来不及呢，怎么会不要你呢？真的吗？那老公，可是我们是假结婚，你真的喜欢我吗？我喜欢你。那既然我们都结婚了，是不是程序得走全啊？是什么程序？哎，婉婉，我要洞房。婉婉，你喝多了。
怎么了，老婆？你，我，我们两个怎么了？我们昨天晚上我喝多了，你送我回来，然后我就不记得了。哎呀，你不记得，我好像也不记得。啊，你可不能做渣男。这么说，都记起来了。所以，我们真的。所以说，你要对我负责喽。啊，你可不能把我说的话要抢了呀。放心吧，我会对你负责的。反正吧，我们虽然是协议结婚，过来，但是我也绝对不是那种穿上裤子就不认人的渣女，所以你放心，我也会对你负责的。林婉婉真的很像他，经过昨晚也几乎能确定，可是还是差那么一点点。可就算婉婉不是那个女人，我好像也已经喜欢上她了。我去上班了，你也快去工作吧。好。这就是你们公司林婉婉呀？嘘，还想不想混了？萌萌，这是怎么回事？他们好像不太对劲。婉婉姐，你终于来了，你上热搜了。热搜？嗯，你看。哎，李婉婉，我以前怎么没发现你还有这一面呀？跟这么多男人都有关系，真脏。这不就说通了吗？这么贵的首饰都是睡出来的呗。所以说你能进一星集团是跟哪个高层睡了？你们这是纯纯的污蔑，我有权告你们。哎呦，我好害怕呀。你去告哦，告了之后呀，再让我们挖出你更多的黑料给大家看看，是吧？李婉婉，你敢说照片里那些人不是你？人是我，那照片是假的。哦，你也不得不承认那是你吧？怪不得你那前同事对你阴阳怪气，肯定是看不惯你为了钱做的那些脏事儿吧？你在外面赚那些不光彩的钱还不够，还妄想进一星集团来污染我们的工作环境？我们可不想跟一个靠陪睡进公司的人一起工作。我们一星集团是做实事的，不需要你这种不要脸的混子。李婉婉。如果你还有自尊的话，就主动的滚出一星，滚出去，滚出去，滚出去啊！快滚啊！站着干嘛呢你？啊，还站着做事？滚啊你！滚啊！啊！怎么样？没事吧？没事吧？林婉婉是我一手招进来的，有什么问题的话，现在就可以问我。什么？林婉婉竟然是顾总亲自抄进来的，不是吧？难道说顾总跟那个林婉婉……嘘，你不想问了。我们一心集团一直坚持一个原则，就是能力与职位的匹配度。我完全相信林婉婉有这个能力，可以胜任珠宝设计师。在下个月的珠宝设计比赛中，我相信林婉婉一定可以让我们一心刮目相看。什么？珠宝设计大赛？不是规定只有入职三年的员工才可以参加吗？凭什么他一个刚入职的新人就可以参与啊？我工作六年也就入选过一次，也不知道林婉婉给顾总灌了什么迷魂汤。顾总，根据公司的规定，入职需要满三年之后才能报名参加珠宝设计大赛，报名成功后更是要审核各种资质才能确定最终的参赛名额。林婉婉他现在网上留言满天飞，让他去参加比赛，这不是损失的是咱们公司的形象吗？规则是人定的，而且我们一心集团也是此次比赛规则的制定方之一。我会以组委会的身份确认林婉婉有这个能力可以参加此次比赛。另外，网上的留言归留言，我也会派人查清楚到底是谁在这关键时刻扰乱我们一心集团正常的运营。也请在场的各位不要散播谣言。林婉婉，你好好准备，不要让我们大家失望，知道吗？谢谢顾总的信任，我一定会全力以赴的。至于网上的留言，我一定会努力搜索证据，自证清白。至于是谁在背后造谣，我一定会让他受到法律的制裁。顾总，我想请一天假去处理一些东西。你自己行吗？
需要我陪你吗？喘息了，我的顾总。啊，可以。但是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随时联系孙秘书。你个人名誉的问题，也是一心集团形象的问题。还看什么看？哎，顾总，虽然林婉婉是我的姐姐，但是我作为一心的员工，还是有必要跟您汇报一下。林婉婉以前的生活可是混乱了，刚一上大学就……林月月，我跟万山传媒的老板关系不错，要不推荐你去当狗仔。林婉婉，你这个骗子，别想装出蒙骗顾总，总有一天我会揭穿你的真面目。老婆，老公，你怎么在这儿？你没事吧？我没事。老公，网上的热搜你都看见了吧？你听我说，那些都是假的。放心吧，我会相信你的。老公，谢谢你。你是我老婆，我不相信你的话，还相信谁啊？你现在要去哪里？我去山海大酒店，那些照片肯定都是吴经理搞出来的。林婉婉呀，林婉婉，你在装纯，害到我得罪了顾总，我也不让你好过。吴迪宪，你捏造这些照片到底是要干嘛？你在说什么呀？我怎么听不懂啊？这些照片全都是从视频监控里面截图出去的，你作为大堂经理，拿到这些视频再简单不过了。怎么，我能拿到监控就能证明是我做的吗？林婉婉，你都不在这工作了，就不要天天来这里跟我们捣乱行不行？李梅，亏我之前还把你当朋友，他之前是怎么对我的你忘记了吗？他昨天在我黄瑶，结果被惩罚了，所以心存怀恨才这样对我。你想多了吧，吴经理教育你都是对事不对人，昨天明明是你想吃霸王餐，怎么成了我们害你了？就是，你昨晚喝多了，我也懒得跟你计较，但你今天要是拿不出证据，就是蓄意陷害，而且还造成了我们酒店的经济损失，我可以立马报警。没事儿，让他们报警吧。我刚才已经托我的朋友查清楚了，网上的照片都是出自于山海集团，正好警察来了之后也可以彻底的查清楚。你一个送外卖的在这掺和什么呀？他是我老公。你老公他一定不知道你陪客户睡觉赚了一条价值500万的项链吧？你不会是因为心疼你老公，所以才给他多戴了几顶帽子吧？不怪你不知道你老婆是什么样的人，她在我们酒店工作的时候，见人就勾引，而且装得比谁都蠢，比谁都无辜呀。老公，你千万不要信他们说的，他们都骗你的。你别碰我，你到底还有多少黑料我不知道。吴经理，我错了。之前都说我不自量力，这次我真的意识到自己错了。我老公是个老实人，你能不能帮我解释一下？你要我做什么我都愿意，但是我不能没有他。知道错了？知道了，知道了。我诚心跟您道歉，求您高抬贵手，放我一马。知道服软了吗？说说，我可以原谅你，但得看你的表现了。经理，你小心他骗你啊！闭嘴，这没你说话的份。吴经理，你知道女孩子的名声大过一切，求求你告诉我老公，还有告诉其他人，我真的没有跟客户乱来，我们只是正常的交流，不然我真在这万城没法活了，求您了。你说你早这么懂事，不就没这么多事？害得我昨天晚上剪了视频，把我累坏了。吴经理，这个视频真的是你剪辑拼接的呀？你真厉害，我都没有看出来真假。那当然，你懂什么？我无敌现在万城混了这么多年，能没有一点看家的本事？老公，录全了吗？ OK， 收工。什么？你找我收集的证据我已经全部收集好了，有什么想说的等警察来了再说吧。骗我，我弄死你们。哎，你啊，就算你们拿到证据那又如何？我认识那么多老板，你们告不了我的。吴立宪，现场请您造谣诽谤我们一心集团的员工，我们法务部的传票马上就会寄到。一心集团怎么插手了？啊，
我错了，您就原谅我这一次吧，我可不能坐牢，我上有老下有小啊。你造谣要毁掉我的时候有替我想过吗？我只是一时冲动吧。造谣一张嘴，辟谣跑断腿，哪怕你没什么证据，被造谣的我也会被越抹越黑。幸亏我老公相信我，不然你现在还躲在哪个阴暗的角落里笑呢。不过我可以原谅你，因为像你这种人渣我没必要记恨一辈子，不值得。不过法律不会饶过你，你等着受判决书吧你。老婆，你刚才那番话可真棒啊。有感而发吗？希望所有被造谣的人都能勇敢地拿起法律的手段保护自己。老公你看，公司也帮我澄清了呀。集团都发公告为林婉婉澄清了，看来这次我们真的冤枉他了。哎，网上的东西还是不能全信啊。你们也不至于内疚吧，又不是咱们造的谣。这个姓吴的废物，算了，林婉婉，下次我一定亲手让你万劫不复。大家都把手上的活停一下，咱们顾总卿总设计师回来了。之前我出国交流，听说我们设计部有一些小风波，但是我希望大家以工作为主。林月月，这段时间你代理我当主管，经验不足，你以后就在我身边当助理吧，你要学习的东西还挺多的。是，千千，这就是传说中的顾总卿，果然很有大师风范。我还以为千千回来以后会重罚林月月呢。想什么呢，林月月从进公司就是清姐带的，跟咱们地位可不一样。对了，马上要珠宝设计大赛了，之前的事情我一概不追究，我这个人很看重能力，谁的作品好我就推荐谁参赛。但是如果谁的能力不行，我也不介意把他踢出局。我不管你是什么身份什么背景，在我们部门不许有混子，明白吗？明白。林月月，你的参赛作品准备的怎么样了？都准备的差不多了，青姐，就等你回来再给我指点指点。你之前的作品我都看过，很有潜力，希望你在这次的参赛中拿出更好的作品。好的，青姐，不会让你失望的。林月月真的有这么强的实力，连顾总卿都能认可她。我这件设计作品的理念叫做纯粹，希望你能有配得上她的水平。我会全力以赴的，青姐。我的妈呀，这气场，这就是国际知名设计师吗？我都快喘不过气了。更重要的是，她可是顾总的亲姐姐。亲姐姐啊？林婉婉，就让你再做两天美梦，别恍惚的时候。噔噔噔噔，顾青，你怎么来了？我给你打电话也不接，休息也不回，我就知道你在公司加班咯。哎呀，对不起，我手机没电了，我都不知道。没关系，专属定制私人晚餐。你总是能在我最需要的时候出现。你最爱吃的有机花菜。哇，闻着就好香啊。筷子。那我就不客气啦。嗯，真好吃。哎呀，慢点吃，又没人跟你抢。如果我今天不给你送饭的话，是不是晚饭你就不吃了？嗯，我跟你说顾青，这次的珠宝大赛设计对我来说是特别珍贵的机会，我一定要好好努力争取拿一个好名次。嗯，这样子你以后就不用那么辛苦了。不过说起来还得感谢我们顾总老给我开绿灯呢。是啊，你们顾总人挺好的，我要是顾清楚就好了，这样我也可以帮你，你也就不用这么拼了。可如果我坦白身份，你是不是会离开我呢？顾清，你说什么呢？顾总虽然人很好，可是在我心里你才是唯一。行了行了行了，就你嘴甜，吃吧。哎，婉婉，我问你个问题啊，我只是打一个比方。嗯，你说如果我要是成了顾清卓的话，你还会跟我结婚吗？嗯，不会。你想想啊，人家顾清卓是谁啊？可是万城的首富，
全球都能排上名的那种。我们两个根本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而且我们两个的见识、遇到的环境都不一样，怎么可能会在一起呢？其实也不一定，假如啊，你要是跟他很搭呢？无情，你怎么了？老是说些奇奇怪怪的话。我们两个在一起过普普通通的生活不好吗？好，我刚才不是说了吗？就是一个假如。快吃吧，一会儿就凉了。好。看来还不是说明身份的时候。哎。哎。老大，你不是从不让我们唉声叹气的吗？说会把幸福寄给他们一样。你这单身狗懂什么呀？我怎么不懂了？你肯定是在担心怎么捅破那层窗户纸。哎，这么说你有办法呀？其实没有，谁让你当初非要玩那出 cosplay 的，现在想和平收场太难了。哎呀，小孙啊，好不容易给你一次加薪的机会，把握不住啊。别，我好好想想，我想想。哎呀，我真的想不出来，我的加薪没了。哎呀，哎，小张，我看你最近状态不好，怎么了？月月，我……哎呀，没事儿，你有什么心事啊，都可以给我讲。被你看出来了，这次射击大赛也是青姐对我们的考验。我是老员工了，业绩一直一般，如果拿不到好名次，我肯定要走人了。哎，那如果他比赛违规被禁赛，那别人可就说不了什么了吧？月月，你有办法搞掉林婉婉？我可不是针对他呀，我呀，这一切都是为了你好才想的这个法子。月月，这次我要是能留下来，以后在公司里我为你马首是瞻。老公，耶，完工啦！画完了。嗯，等明天再加点小细节就好了。哎，我看看。哇塞，要不说我老婆厉害呢？你看看这个设计，你再看看这个线条。哎呀，虽然我不懂啊，但我觉得一定能获奖，而且还得是大奖。嗯，那就接你吉言啦。哎呀，时候不早了，困死了，回家吧。好，走。回家喽。青姐，本次比赛的投稿怎么了？您还是自己看看吧。你们大家都知道我的脾气，我的眼里容不得沙子。我就告诉大家一句话，要做好设计，先做好人。林婉婉，我正式宣布你被辞退了。第一次见青姐发这么大的火，林婉婉到底捅了什么娄子？天机不可泄露。其他人的设计我都已经看过了，已经递交给大赛的评委方了。至于名次，大家就各凭本事。嗯，至于你林婉婉，你被辞退了，现在立刻收拾东西，马上走人。青姐，我想知道你为什么无缘无故辞退我，还有你刚才话的意思是我没有做好人吗？我这个人看重的是实力，而不是抄袭来的实力。我没有抄袭啊，我所有的稿子都是原创。本来想给你留点面子，看来你是不见棺材不落泪。你和林月月的设计方案一模一样，这就是你告诉我的你的实力？怎么可能？林婉婉，证据都摆到这儿了，你就认了吧，这都不能叫抄袭了吧？你是直接复印的吗？我支持千姐的决定，虽然我天赋一般，但我不屑于跟抄袭的人一起共事。林婉婉，你可真行啊，我一直把你当姐姐，所以做设计稿的时候都
都没有防着过你，这下可好了，你不但呀在一仙待不了，就连设计师都永远不能再做。不对，我没有抄袭。你还敢狡辩？林月月是我一手带的，她的作品我都看过，就连她上大学时候的作品我也有所了解，可以说风格十分明显，这幅作品也是她的风格，难道你还要质疑我吗？可是林婉婉，我劝你呢还是好自为之，乖乖滚出一些，否则就你这种剽窃的行为，我可以立刻走法律程序。青姐，我申请查看林月的所有设计稿。林婉婉，都事到如今你还要干嘛？行了，既然你不嫌丢人，那我就满足你的要求。青姐，可是给他。这不都是我以前在家里练习的设计稿吗？林月月，你弄来一心当设计师果然有问题，可是这里的人都不会再信任我了，与其当面无用对质，不如……你还有什么想说的？青姐，如果我能证明自己，你是不是可以恢复我的参赛资格？那你就是说月月抄袭你咯，他靠着抄你的作品比你还早进一心。我还是那句话，我这个人只看重实力，只要你能证明自己，我不会姑息任何一个抄袭者。今天下午比赛就要正式开始了，你已经没有时间了，如果你不能够证明，那我就辞职并且永远退出这个我爱的。我希望你说话算数。林月月，你敢不敢单独跟我出去说几句？嗯，走啊。林月月，你竟然一直在抄袭我的作品。省省吧，录音这种小伎俩对我可没用。林婉婉，我劝你呢还是清醒一点，毕竟我现在可是青姐最看重的新人，就凭你还想扳倒我？我一定会让你付出代价的。啊，是吗？那你可得快点，毕竟啊没几个小时。喂，妈，如果今天林婉婉回家，千万不能让她进家门。还有，你把她那些东西收拾一下，弄得越远越好。啊，月月，我正想跟你说呢。林婉婉那个小贱人，刚刚突然跑回家，也不说话，就去她那个屋子搬了一箱子杂物，觉得有点奇怪。那你为什么不拦着她呀？啊，我看她也没拿什么有用的东西啊，怎么了？哎呀，哎呀妈，先不跟你说了。啊，顾总。你怎么有空来看比赛啊？哎呀，姐，你就别拿我开玩笑了。顾总监好。你在找什么呢？哎，林婉婉呢？林婉婉，快点来，青姐正在找你呢，马上开赛了。找我？太好了，快带我去见她，跟我来。你不要再跟我提他了，你以后离这种人远一点。一个只会靠别人抄袭过来混圈子的混子。抄袭？不可能。我告诉你，不管这个林婉婉是靠什么方式搭上你这条线的，但是他已经触碰了我的底线了。他提交的作品跟林月月的一模一样，而且林月月更早提交的。我是绝对不会退让的。婉婉怎么可能抄袭？我可是看着他一点一点做出来的。难道又是林月月在搞鬼？还是先找出证据吧。不然别人就会觉得我偏袒婉婉，这样她的处境会更糟。姐，这件事情我一定会查清楚，但如果有人故意陷害林婉婉，我也一定会严惩不贷。喂，顾总。婉婉，你在哪呢？我怎么没看见你？你也来看我比赛了？啊，我这出了一点小意外，我马上就到。婉婉，婉婉，婉婉。小张，你干嘛呀？我实在来不及了，小张，小张，有没有人啊？帮帮我呀！啊，顾总，
监控显示林婉婉交货车现的地方就在这，不过后面的一片监控坏了，看不到具体位置。你去那边，你们两个去那边。啊，走。婉婉，婉婉。我宣布，本届珠宝大赛第一名的得主是林月月女士，上台领奖。青姐，谢谢你，如果没有你就没有我的今天。这是你靠自己努力得来的，快去领奖吧。嗯。等等，我有证据证明林月月你是抄袭的。怎么回事？这个人是谁？抄袭？不应该啊，这是顾总倾力推的新人啊。连一心集团的顾总都来了，看看再说。林婉婉，你为什么非要跟我过不去？你抄袭我也就算了，今天是我最重要的得奖日，你为什么还要在这里无理取闹？到底是谁抄袭，谁无理取闹？大家可以听听这位林婉婉女士把话说清楚，自行判断。青姐，你今天说的话还算数吗？你说只要我能证明自己不是抄袭，你就会公正客观地为我证明，并且严惩抄袭者。当然，前提是你能证明自己。虽然结果已经产生，但本次大赛是绝不会允许抄袭的。这位小姐，如果你有确切的证据，请立刻展示出来。如果你是存心闹事，那我们珠宝协会可不会坐视不理。青姐，我没有，是林婉婉她诬陷我。清者自清，你别着急，我不会姑息任何一个抄袭者，也不会姑息任何一个栽赃者。既然我敢出现在这里，就一定是有证据。林婉婉，我知道，我从小就不被你喜欢，你也一直看不上我这个妹妹。可是，你总不能把我最喜欢的珠宝事业也破坏吧？就算你不看在林家的面子上，那我也是你唯一的妹妹啊。原来这两人是姐妹啊，怪不得有点像，把自己家的丑事都闹到这么正式的比赛上。姐姐，咱们要是有什么私人恩怨，私下解决不好吗？何必在公众场合让大家伙看笑话？我跟你道歉还不行？林月月，你不要在这里惺惺作态了。我今天来这里是和热爱珠宝设计的大家一起揭发一起恶劣的抄袭事件，不是看你惺惺作态的。你，各位评委，我没有抄袭，是林婉婉，林婉婉她嫉妒我，她诬陷我的。青姐，我一直觉得你之前说的这句话很对，一个人的设计风格是不会轻易改变的。那么请您看看这个设计稿是出自谁的手？这些都是林月月画的，不过这些作品不太成熟，出自于她早期时候没有接受过训练时候画的。您确定？有什么问题吗？可这些设计稿全都是出自我手。什么？你放屁！你少拿这些家伙，你来诬陷我！住手！你要给我一个解释。我一个最好大学专业设计毕业的，而他林婉婉连大学都没有上完，他凭什么诬陷我？你这么厉害，为什么要抄袭我中学时候的设计稿？真是搞笑！你知不知道这些东西都是我从我的桌子上拿过来的？你少胡说八道！你诽谤我！这些破稿子明明在你的书架里。怎么，现在承认这是我的稿子了？青姐，都搞明白了吧？我算是彻底明白了。你早期给我的设计稿，包括你进一心时候的定稿，都是从这些稿件里抄的。天哪，原来月月这些代表作都是抄的呀。林婉婉这设计手稿一看就有年份了。哎，林月月把我们都骗了。不是不是，我没有骗你们，是林婉婉骗你们，是她诬陷我的。那你给我解释一下，为什么你给我交的这张稿是明年春节的设计稿，会在林婉婉的设计稿里边？这次作品他连婉婉欺骗了林婉婉，所以这次作品是想抄我的。林月月，
你抄我作品抄了这么多年都没抄明白。我的梦想一直是做珠宝设计师，所以我会把自己的名字设计成一个 logo， 藏在每一个作品里面，包括这次的参赛作品里面也有。青姐，还有各位评委，你们可以看一下，珠宝设计的切面里面是不是有一个小小的 logo？ 那是一个碗字，是我的名字。我相信林月月的作品里面也会有。林月月，你还有什么可说的？我识人不明。我个人宣布，我退出本次珠宝设计大赛的组委会。还有一件事儿，也请在座的各位做个见证。把人带进来。给你机会，说吧。都是林月月指使的，是他让我偷了林婉婉的设计稿，还骗我说是为了把我留在公司，没想到是为了自己飞黄腾达。林月月，我真蠢，竟然信了你的鬼话，还替你卖命。不，你们不要相信他，他一定是林婉婉将来污蔑我的。我说的都是实话，我要偷偷录音，证据就藏在公司的抽屉里。林月月，还有什么狡辩？为什么？你为什么要这样跟我作对？原来林月月这些年比较出彩的作品，都是林婉婉设计的。是我们狗眼看人低的，人家虽然大学没毕业，但在设计上比我们厉害多了。林婉婉，我正式向你道歉。既然我们已经确定了林月月的参赛作品是抄袭林婉婉的，那我们就应该把奖颁给属于她的人。没错，本次大赛真正的冠军得主应该是林婉婉。虽然本次比赛一波三折，但最终为设计圈清扫了抄袭的不良风波，又发掘了林婉婉这颗设计新星。我宣布本次珠宝设计比赛的冠军得主是林婉婉，让我们一起祝她在珠宝设计的职业生涯上越走越远。去吧，去取得属于你的。在这里，我特别想感谢一个人，我的老公顾青。如果没有他的陪伴和支持，就不会有今天的成功。真希望能第一时间跟他分享这些。谢谢大家。你们根本就不知道这个女人的过去有多么的肮脏。她刚成年上大学就跟男人乱搞，然后又跟男人出去私会，最后在厕所剩下一个死婴。她今天站在这儿拿这个奖，就是整个那么的耻辱。咱们这比赛到底比的是什么？比的是爆料吗？才华跟德行可不一定成正比。保安，胡总。林婉婉，你毁了我的人生，我也不会让你好过的。现在所有人都知道你是个人尽可夫的贱人。婉婉，没事吧？年纪轻轻长得这么清秀，怎么就这么放荡？哎，到底是私生，真是造孽啊！真是丢人，我都替他丢脸。顾青，对不起，我不是故意隐瞒你的。对不起，婉婉，婉婉，顾青，你都知道了。放心吧，我是不会相信那个疯女人说的话的。可是，她说的都是真的。至少，你在我心里不是那样的。就算是这件事情在你身上发生了，也一定是你那些遭遇让你不得不面对的，对吗？别怕，有我在呢。顾青，我一直都想告诉你，我今天就把之前发生的所有事情都告诉你，
如果你听了不能接受，我愿意跟你离婚。婉婉，你是我老婆，我是不会离开你的。六年前，我妈妈去世了，可是我妈尸骨未寒，我爸就带着继母、王磊，还有林月月进门。你知道吗？林月月这个妹妹，只比我小半岁。你父亲这么早就有婚外恋了？我妈妈对他那么好，弥留之际，一直惦记着他，一直跟我交代，让我好好陪着他，让我不要阻拦他找新的女人。如果我妈在天之灵知道这些，不知道她该有多难过。放心吧，你妈妈人这么好，在另一个世界一定会很幸福的。我也会一直陪着你，我不会像你爸一样。自从我爸再婚，我就成了林家的累赘，林月月才是他们的掌上明珠。林月一直仗着受宠，一直习惯欺负我。还好邻居家的顾敏哥哥会一直帮我照顾我，可直到我考上心仪的大学，我才彻底离开林家。还好顾敏哥哥跟我在同一所大学，正是因为有顾敏哥哥的照顾，林月一直在编排我和他的绯闻。我其实不在意，因为我觉得有了自己的生活，我可以一直靠打工和奖学金养活自己。可是好景不长，我到现在也不知道他们为什么那么恨我，他们要在我最有希望的年纪，又下药这样卑劣的手段来毁了我。下药是林家干的？是，六年前他们借口给我过生日，下药将我迷晕，等我再次醒来的时候，我就已经躺在了酒店的床上。六年前那个时候是爸爸出事，我继承家业的关键点，我也在那个时候被人暗算下了药，被药性驱使伤害了一个女孩子。那你还记得是哪个酒店吗？对不起，我不记得，我那个时候大脑一片空白，我只记得他好像已是身不由己，他好像还在哭。后来王雷逼我报警，我拒绝了。第一是不想暴露在媒体之下，第二我觉得他也是个身不由己的可怜人。这么多年我也细细想过，从那之后林家的生意变好了很多，可能当时他们是为了某种利益出卖了我。难道是你保护了我？如果当时受害者报警的话，就没有今天的顾青竹。乖，我不在乎你的过去，我只在乎现在和以后能和你在一起。不，你听我说完。从那以后，我本来想当做无事发生，可是后来我查出有了身孕，林月月继续变本加厉地造谣我，乱搞男女关系，后来学校就把我开除了。王雷说，为了保护林家的颜面，他就把我囚禁在家。后来，直到我服透男人，没有人帮我，我一个人在卫生间
生下了那个孩子。后来因为失血过多，那个孩子也去世了。我对不起他。那这个林俊熙，难道他一点都不关心你吗？他只是一个极度自私的废物。他当时跟我妈妈结婚，就是看中了五外公家的财产。后来我妈妈去世了，他就迫不及待地找到了夏家。对他来说，我只是一个累赘罢了。林俊熙这个混蛋！开始，他们说我不知检点，丢了林家的脸。我不知道真相，只能任由他们骂我。可是后来，当我知道这一切都是他们一手促成的之后，我才知道自己有多么傻，多么天真。原本以为坚持一下，就能熬过那段难熬的日子。可是后来外公生病了，外公唯一不爱的人只剩我了。为了给外公治病，我只能向林家人低头。可我知道林家人是靠不住的，所以我一直努力打工，虽然赚的不多，但我知道总是会有希望的。婉婉，都怪我没能早点遇到你，让你受了这么多的苦。我原本以为只要我尽快攒够钱治好外公的病，就能尽快脱离林家。可是林家人不会让我好过的，他们竟然为了钱把我卖给了那个王总。我不想嫁给那个王总，所以才找到你闪婚领证的。顾青，这样一个破败不堪的我，你还能接受吗？婉婉，是林家那些龌龊的人伤害了你，我一定会让他们罪有应得。没用的顾青，林家人虽然烂透了，可他们是有家族势力的，他们为了利益什么都干得出来。而且我告诉你这些，是想跟你坦诚相待，让你好做决定，不是让你帮我报仇的。婉婉，你是我的妻子，从今以后我绝对不会再让任何人伤害你。至于之前，我也会让林家给你一个交代。你先好好休息，我出去一趟，一会儿就回来。顾青，你别去，他们。顾青竹，你是顾青竹？婉婉，你听我解释，我。你到底是顾青还是顾青竹？不管我是顾青还是顾青竹，我都是你唯一的丈夫，一个爱你的人。怪不得，我一直觉得你们两个有相似之处，但我没想到，你们竟然就是同一个人。难怪，一个外卖员，仅凭面子，就能拿下500万的珠宝。每当我出现困难，你就能第一时间出现在我面前。原来我早就掉进了你编织的大网，就连我入职一心集团后的一切都是你安排的吧？亏我还以为我的人生终于出现了光亮。婉婉，不是你想象的这样的。顾总，扮穷人体验生活，一定很好玩吧？婉婉，你放开我！你是我老婆。别这么叫我，我担不起。婉婉，我是你丈夫，没什么担起担不起的。我们之间所发生的一切，难道你都当作是我的演技吗？难道我是顾青或者顾青纯就真的这么重要吗？我还是我，我们之间所发生的一切都是真实存在的。放开我！
我的丈夫是顾青，不是顾青主。婉婉，我是真的喜欢你。我承认，我一开始抱着和你一样的态度，都想着闪婚只是为了躲避一些麻烦。可这段时间通过和你的相处，我发现我已经无法自拔地爱上你了。无论我是什么身份，我对你这份爱不会转变。我之所以以外卖员的身份去相亲，是因为我曾经也有一段不堪回忆的往事。我虽然是一仙集团的总裁，在人面前很光鲜亮丽，但其实我自己知道，脱离了这层身份，我在别人眼里也只不过是一条丧家之犬罢了。22岁那年，我父亲意外车祸，正当我要继承顾家产业的时候，我也遭遇了别人的陷害。虽然我最终还是掌权了，但是那段时间是我人生最低谷的时候，所有人都以为我们顾家就要失势了。那些曾经上赶着阿谀奉承的那些人都对我避而远之，甚至有的还回头踩我几脚。原来你也落魄过，怪不得你演外卖员那么像。你终于肯跟我说话了。我虽然是一心集团的总裁，每天被人围绕着，但是你知道吗？这段时间外卖员的生活是我当上总裁以来最开心的生活。我希望我的另一半是喜欢我的本人，而不是因为我是什么老板总裁。是你给了我很多的快乐，还有一些事儿，只能等我弄清楚6年前的事情后才能告诉你。婉婉，遇见你是我一生的幸运，你愿意跟我走下去吗？顾青，我们离婚吧。为什么？因为我们不是同一个世界的人。我相信你是真的喜欢我，可是你身边的人肯定不会接受我的。我们不是同一个世界的人，我配不上你。配上配不上不是别人说的，我说了才算。顾青楚，可能对你来说，我只是一段比较少见的风景，只能短暂的吸引你的目光。可你拥有的是整个完美的世界，我这段风景注定不会留住你的。婉婉，几个月的相处，难道你会认为我是那种薄情寡义的男人吗？其实我拥有3000世界，但我仍然会在你的片刻光景里驻足一生。顾青卓，麻烦你跳出顾青的身份，用顾青卓的脑子好好想一想，像你们顾家这种豪门贵族，怎么可能会同意像我这样一个满身污点的女人嫁给你呢？这个你不用管，我会。顾青卓，这几个月的相处，我们就当是梦一场，现在梦醒了，我们就回归现实吧。婉婉，我们的开始是你说了算，可什么时候结束也该我说算一次了。你要干什么？你干什么？ 你放我下来！你要去哪儿啊？见家长。爸妈，你们倒是想想办法呀，难道就任由顾青竹他这样报复我们吗？咱们林氏产业所有的合同都被他用合法手段断了，现在房子也要抵押出去，再不想办法，万城都没有我们的安身之所了，那我就要沦落街头了。我，哎，好了，你少说两句吧。爸，都怪你，要不是你当时对那个林婉婉那么仁慈，他哪有机会来报复我们？哎呦，你怎么能都怪我呢？我一直都给你们说，做事别那么绝。婉婉，说到底还是咱们一家人吧。哎，林雨绮，你这话什么意思啊？你的意思是啊，坏事都是我们母女俩做的，你是一个大善人，那你现在去找你的宝贝女儿，你看她还认不认你。哎，老婆，我也不是这个意思嘛。你看。爸，你看你那个样子，咱们能不能有点男子汉气概了？好了，要不是你成事不足败事有余，事情怎么会闹成现在这个样子？你明明知道顾青卓跟林婉婉认识，却不告诉我们，现在得罪他了，知道告诉我们了。那我不是想先拿下顾青竹，那我都是为了咱们林家好啊。要不这样子，我再去找婉婉求求情。行了吧，你那张老脸值几个钱啊。
我看还是赶紧收拾收拾，看看屋里还有什么金银细软。等会银行的人到了，咱们就要睡桥洞了。快去收拾去！哎。这什么东西？嗯，那个呀，是林婉婉的，他妈留给他的，宝贵的很。不过呢，诗诗那件事之后好像就坏了，我看他随便扔着，我就捡起来藏了。我先收起来，也许能卖个三瓜俩的。哎，哎呦，哎，我们这还没收拾完呢，能不能通融通融啊？别说了，老婆，现在整个万城都是他顾清卓的势力，咱们还是赶紧走吧。这项链吊坠是谁的？这个吊坠不是我们刚刚卖的吗？难道不值钱？你自己看走眼了，我们可不退钱。这个吊坠的主人是我们顾总一直在寻找的人。顾总？顾清卓？啊？顾清卓？难道林月？啊，这个吊坠啊，是我女儿的，她叫林月月。他怎么还成了顾总的救命恩人了呢？六年前他去过三生酒店吗？哎呀，当然去过啦。不过那天晚上回来之后他一直在哭，我们到现在也不明白是怎么回事啊。那就没错了，让他去见顾总，顾总会好好报答的。啊，没问题，我们马上去叫他啊，你等一下啊。老婆，顾清楚在寻找吊坠的主人。六年前那个人让我们陷害的人难道就是他呀？啊，那林婉婉竟然跟他。那当时联系我们的那个人难道真的在做什么了不得的大事啊？哎呦，那林婉婉生的那个孩子就是顾家的小太子啊。哎呀，可惜了，你要是好好照顾婉婉，那孩子生下来了，那我们林家我是现在要啥有啥了。哎呀，我告诉你，那个孩子根本就没死啊。什么？我怕影响咱们林家的声誉，我就悄悄把那个孩子送到一个特别远的孤儿院，告诉林婉婉说那孩子死了。那现在还能不能再找回来啊？这个当然没有问题，不过当时如果我知道那孩子是顾清卓的，说什么我也不会把那孩子送走。现在让我想想怎么利用这个孩子。有了，哎，咱们林家这次啊，不仅要翻身，我还要当顾清卓的丈母娘呢。哎呦，这样。哦，老婆就听你的。顾清卓，你放开我，你放了你。清卓，你在又闹什么呢？奶奶，这是我的妻子林婉婉。啊、哦！哎呀，林婉婉，我刚在电视上看到你获得什么珠宝设计大奖冠军，对吧？你看，这本人呀，比电视上漂亮多了。是的，奶奶，就是他。婉婉，叫奶奶啊。奶奶，哎，好好好，咱们婉婉呀，人长得漂亮，又有才华，你小子能娶到她，真是你的福气。你在这儿啊，就当成自己的家，不要拘束啊。你这是，啊，是不是臭小子欺负你了？他要是欺负你，你告诉我，我替你收拾他。嗯，没有没有，他没有欺负我。啊，好好好，没有欺负就好，只要你们好好的，不要闹矛盾，奶奶就高兴了。婉婉，这是我们顾家的传家宝，以后啊，它就归你了。不不不，奶奶，这太贵重了，不能收。哎呀，什么阿猫阿狗，也配进我顾家大门？妈，你怎么来了？我要是不来，顾家的脸都快被你丢尽了。舒然，你这又是怎么了？妈，你还不知道吧？这个林婉婉年纪轻轻就在外面勾搭野男人。妈，这都是误会，我会跟你解释清楚的。清楚，你怎么会被这个女人所骗呢？林婉婉，我告诉你，你现在立刻马上离开我儿子。这张支票
你随便填。妈，你怎么能用钱羞辱婉婉呢？我们是真心相爱的。真心相爱，呵呵，笑话。林婉婉从小在外面鬼混，不就是为了钱吗？今天我给她下辈子都用不完的钱，她自然会原形毕露。阿姨，您说的对，我确实配不上顾总。婉婉，奶奶，对不起，我没办法做您的孙媳妇了。顾总，您要是有空的话，抽空去跟我办个离婚手续吧，我就不叨扰了。哼，算你有自知之明。婉婉，青竹，你要有我这个妈，你就死在那里。妈，如果您要阻挡我获得真正的幸福的话，你可以没有我这个儿子。顾青竹，你给我回来！舒然，你呀，不能让青竹接触了林婉婉，更不能让他查当年的事。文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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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说。顾总，不好了，开发区的重点项目出事了，你快过来看看。再见了，顾青。快看快看，你们看到没？一心集团负责开发区，被人聚众闹事了，好像还打起来了。可不是嘛，一心集团向来大方，也不知道哪来了一群人，说不同意项目的进行，要索赔，一言不合就开始打砸。哎，你们看这条，这人说顾青卓去现场也被人打了。顾青卓，你说哪个顾青卓？是那个万城首富的顾青卓吗？是呀，你谁呀？对不起，您拨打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不会的，不会的，顾青卓一定不会有事。对不起，您拨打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顾青卓，顾青卓，你好，麻烦问一下，你知道顾青卓在哪吗？他怎么样了？那么多人被打，我哪知道？顾青卓。顾青卓，让一下，让一下，快！顾青卓，顾青卓，你这个大骗子，你明明说一辈子都不会跟我分开呢！顾青卓，你不要抛下我好不好？婉婉，顾青卓，顾青卓，你个混蛋！我在，我在呢，没事啊，对不起。让你担心了。我身上实在是太脏了，我先冲个澡。好。怎么了？洗个澡不放心啊？要不你进来监督。如果他有事，我一定会后悔一辈子的。原来心痛的感觉是这样的。白天是谁要死要活的闹离婚，现在又离不开我了。不能说死，快呸呸呸！好，呸呸呸！我想好了，不管别人反不反对，我都要跟你在一起。婉婉，我也是
我爱你，我也爱你。这种醒来看到婉婉的感觉跟六年前一模一样，也许不用再确认了，我要找的人应该就是他，没错。青竹，这是不是一场梦啊？是不是梦醒了你就不在了？那我得帮我们婉婉确认一下是不是在做梦。青竹，老大，今天春光满面的，想必昨天晚上休息的不错呀。你小子少跟我贫，今天我心情好，什么事儿说。开发区的事情我已经调查清楚了，那群闹事的人是被一群神秘雇主雇来的，至于是谁在搞鬼还不敢乱妄下定论。你说会不会是王总啊？事情没有查清楚之前我们也不能妄下结论。嗯，不过没关系，那些人既然是冲我来的，他们就一定会再次露出马脚。至于那个王总啊，派人监视他就行了，安抚好那些受伤的人和那些家属，这种事情千万不能再出现。另外也加强一下在建工程的安保措施，把控一下舆论，千万不能让有目的的人有可乘之机，知道吗？是，顾总。另外您让我调查的事情我也调查到了，六年前林婉婉被陷害失身的那个酒店就在三圣酒店，不过酒店的监控视频被人给故意删掉了。果然和我猜的一样，那晚的人确认就是婉婉。行了，告诉下面的人不用查了，我已经知道是谁了，那个人就是。恭喜顾总，六年前的女人找到了，她生下了顾家小公子。林月月，你说你就是六年前的那个女人？是，顾青竹。六年前，我和朋友们一起去三生酒店聚会，恶意被人灌下了迷药，醒来之后就发现我自己在1288房间，身边却一个人都没有。1288。房间号是对的。这么多年过去了，你为什么现在才来找我？月月，当年的事情就是这个样子。林婉婉那个贱人运气怎么这么好，不仅睡了万城第一首富，还给她生下了孩子。不，现在是你的机会。什么意思啊？当年顾清卓并不知道那个人是谁，现在他们凭着那条链子在找人。我和他的下属说了，那个人是你。我把林婉婉生的孩子扔在了孤儿院，你爸爸现在正去接他回来，待会你带着孩子去找顾清卓，咱们家能不能翻身啊就靠你了。妈，你把这事想的也太简单了，顾清卓他那么谨慎，我之前还得罪过他，他怎么可能这么轻易相信我？不用担心，看看这是什么，如果他不信你就提出来做亲子鉴定，这是林婉婉的头发，到时候你就说是你不就行了。嗯，如果不是你的助理认出了我身上的项链，我也不会知道那个人就是你。顾总，我在当铺找到了那条项链，打听之下得知这是林月月小姐从小就戴在身上的。六年前我才18岁，出了这样的事儿，我根本不敢告诉家里人，就一个人出国留了学，但是我却发现我怀孕了。不管怎么样，那晚的人都是我的第一个男人，孩子他也是无辜的，所以我就决定生下他。这些年来一直都是新宝陪在我身边，后来我爸妈知道了新宝的出生也没有怪我，反而帮我抚养他，但因为新宝没有爸爸，在外边一直受人欺负，所以我爸妈也就把他一直养在家里，
没有让外人知道，但新宝现在越来越大，到了上学的年纪，他不能一直待在家了。婉婉明明说的是这个女人下药陷害了他，可他为什么对那一晚的细节知道的这么清楚？顾清卓，我知道你不信我，但先宝他不能没有爸爸。这是我们俩的头发，你可以拿去做亲子鉴定。拿去我们自己的实验室。你说，你叫新宝？爸爸。新宝这孩子，倒是让我觉得莫名的亲切。什么事儿啊？笑得这么开心？因为新宝终于见到爸爸了。六年前是我对不起你，如果新宝真的是我们顾家的孩子，我一定会好好照顾他的。至于你想要什么补偿，我也会答应你的。顾清卓，也许在你眼里我就是一个唯利是图的女人，但是我做的那一切都是为了抚养孩子长大。你根本没有办法想象，我单独一个女人要抚养一个孩子长大需要付出多大的代价和努力。我今天来找你，不是要什么补偿，我只是想给孩子一个完整的家。信宝，我们走。信宝，爸爸忙，我们走。乖。刚教你的话你都忘了是不是？见了面就知道叫爸爸，小杂种！要是你爸不要你，我就把你送回孤儿院。妈妈，我下次会听你的话的，你别丢下我。这还差不多，下次见了面就让你爸娶我，听到了吗？听到了。走。哎，老公，你看我比赛的奖金到账了。嗯，我打算拿这个钱开个工作室。如果一直待在公司的话，肯定会有流言蜚语的。顾总，亲子鉴定出来了，新宝确实是您和黎月月的孩子。看来六年前确实是黎月月，可这让我怎么跟婉婉交代？嗯，老公，你在想什么呀？不管六年前的真相如何，我今后都要跟婉婉在一起。林月月那边的事情要快点解决好，还是先别让婉婉知道了，以免节外生枝。我在想，我们补办婚礼的事啊。哎呀，要是为难的话就不补办了。那怎么行？我要告诉他们所有人，你是我顾清卓的妻子。可是你妈妈还不接受我。没关系，奶奶很喜欢你啊。嗯，等我把工作室干起来之后，我一定努力工作，好好的把工作室做大做强，到时候说不定你妈妈就可以改变对我的看法了。你不用这么拼，做自己喜欢的就好了。那我就是喜欢跟你在一起啊。那你这么着急出去做工作室，怎么？我们一心集团装不下你这座新晋珠宝设计大赛冠军这尊大佛了？才不是呢，你都没有好好听我说话。我是说，如果我继续留在公司的话，肯定会有更多的流言蜚语的。那我现在算是小有名气，自己开工作室的话也开得下去，到时候说不定我还可以跟一星集团比一比呢。哦，这还没开起来呢，怎么就打算把老公公司打败了？人总是要有梦想的嘛。那你同意了？同意了，我支持你的任何梦想，如果有什么需要我帮助的话，随时告诉我。谢谢老公。那怎么谢我呀？嗯，
这儿不适合，谢谢我。哎呀，我们换个地方。各方面都是婉婉更像六年前的人，可鉴定结果偏偏说是林月月，难道他是做了什么手脚？再做一次对比一下，就清楚明了了。你干嘛拔我头发？好痛！有根白头发。啊？有根白头发？天啊！我才24岁就有白头发了，您快帮我看看还有没有了。没有了，可能是你这段时间设计太用心了，累着了。可不是嘛，白天设计那么累，有的人晚上也不让人家好好休息。那你好好休息，我去给你做早餐。好，那我中午去给你送午餐。好。拿着这个头发再去和新宝做一次亲子鉴定。这是婉婉的。哦，我明白。要我说，那个林月月也有嫌疑。一切等鉴定结果出来再说吧。爸爸。哎，新宝。鉴定结果出来了。出来了，新宝确实是我的孩子。你真的什么补偿都不要吗？我当然要，我要你给我和新宝一个完整的家。爸爸，你快和妈妈结婚吧，我也想和电视里面那样，和爸爸妈妈去游乐场玩。林婉婉，婉婉，顾清卓，你怎么还和他混在一起啊？你难道不要我和新宝了吗？他说的是真的吗？他真的是你们两个的孩子？婉婉，你听我说，放开我。林婉婉，你对顾清卓这么凶干什么？当年你从家走后，这孩子就一直在林家。这是我现在才知道，他是我和清卓的孩子。不过如果清卓还是要选择你，那我和新宝走就是了。爸爸，你别不要我。新宝，咱们娘俩呀，就是没人要。我们走。等等。新宝是我的孩子，你把孩子给我放下。所以他真的是你的孩子？是的。那我算什么？我们之间的这一切又算什么？笑话吗？好，既然你们两个都有孩子，那我祝你们幸福。文文，爸爸，他是谁呀？他好奇怪呀。新宝乖，爸爸一会儿就回来啊。文文，刚刚表现的不错，记住刚刚那个坏女人，她呀就是不想让你爸要你，想让你回孤儿院，知道了吗？那个女人真的是坏女人吗？她那么讨厌新宝，没打新宝呀。小杂种，跟你说话你听到没？妈妈，新宝记住了。这才对，下次再见到那个坏女人你应该怎么做？新宝去赶坏女人，让坏女人离开爸爸。真乖。婉婉，你别过来。婉婉。清卓，清卓，清卓，你怎么那么傻呀？我不值得你为我这么做。
事儿就好。庆哲，你醒醒，我现在就叫救护车。 对不起，清卓，我不该不听您解释。林玉月明明是有备而来，我真是没有脑子，怎么会那么冲动？如果冷静下来，了解事情真相，说不定这一切就不会发生。清卓，求求你一定要没事。老天爷，求求你一定要让顾清卓平安无事。我林婉婉愿意用下辈子永远孤苦无依，换取顾清卓度过这次的难关。 医生，他到底怎么样了？具体情况我也不清楚，手术还在进行中呢。但是患者的情况确实不太好，我得先赶紧进去。啊！晦气的女人，你把我儿子害成这样！林婉婉，你好狠的心啊！你为了不让清卓和我还有心宝组成幸福的家庭，你就把他害成这样！我承认。 我以前是对你不太好，但是你这样做，你太丧尽天良了吧！换你，换你，还我爸爸，还我爸爸！大夫，我儿子怎么样了？手术虽然很成功，但是呢，因为他伤到了头部，我们不确定会不会有后遗症，只能先送到 ICU 观察。等过了危险期就安全了。大夫，我拜托你了，救救我儿子！ 找专家花再多钱，我都愿意。放心，我们一定尽力。林婉婉，你害得我儿子还不够，我警告你，从今往后离我儿子远一点，不然的话，我对你不客气。哼！林小姐，你还是先别过去了。太太现在在气头上，等顾总醒了，我会把一切都告诉你的。 都怪我，都怪我！你也别太自责，也许这一切都是天意呢。如果不是六年前那档子事儿，老大也不会跟林月月扯上关系的。所以，心宝真的是他跟林月月的孩子。亲子鉴定，我也看过了。哎，林小姐，林小姐，来人！医生，医生，有人晕倒了。 啊，孙先生，上午的样本出来了，结果显示林婉婉和新宝存在亲子关系。什么？结果显示林婉婉和新宝存在亲子关系。什么？另外啊，林婉婉女士头发样本和昨天送的那个叫林月月女士头发的样本经检测，都来自同一个人。行，我知道了。老大每天跟林婉婉朝夕相处。 拿到的头发肯定是林婉婉本人的，这么说，林月月也通过什么手段拿到了林婉婉的头发，冒充是自己的。这么说来，新宝是林婉婉和老大的孩子，根本和林月月没关系。不行，我必须把这个真相告诉夫人，不然她一定会认为林月月才是自己的儿媳妇，老大和林婉婉就不可能在一起了。 阿姨，您放心，清卓他吉人自有天相，一定会好的。清卓这孩子一向做事谨慎小心，没想到这次被这个贱人害成这样。那个林婉婉，死该万死。阿姨，我一定会好好陪着清卓的。现在是清卓恢复的关键时期，等他好了，我们再去找林婉婉算账。好孩子。 幸好有你，阿姨，放心吧。就算清卓他不要我，他也是新宝的爸爸，我还是会一直陪着他，照顾他的。哪有那事儿？我们顾家还是讲道理的。你为我们顾家续了香火，是我们顾家的大功臣。等清卓好了，我去给你们补办婚事。只要你还肯认这个孙子，我是没有关系的。 新宝叫奶奶，奶奶，真乖。干什么慌慌张张的？太太，
我有些重要的事情向你汇。那你们先回。等。新宝不是顾总跟林月月的孩子。什么？新宝不是顾家的孙子？不不不，新宝是顾总的孩子，当然也是您的孙子。不过生母不是林月月，而是……行了。新宝只要是顾家血脉就够了，其他的事儿你不要再管。可是顾总跟林婉婉才是真心的。真心？小孙，你跟清卓这么多年还这么天真，他以前演外卖员的时候可以讲真心，可他现在是一心集团总裁，万城首富。月月是不是新宝生母不重要，重要的是他比林婉婉干净。如果林婉婉进了顾家大门，好多想打顾家主意的人都会借题发挥，这你懂吗？太太，您说的没错，可是这是顾总自己的事情，更是我们顾家的事。你跟清卓干了这么长时间，但毕竟不是顾家的人，清卓一时半会儿好不了，你也该休息休息了。太太，您的意思是要赶我走？清卓重感情，你跟他从小就是好兄弟，留着你会影响他的判断。这张空白支票你随便填。太太，您未免也太看得起我了，顾总一向待我不薄，这张支票我收不起。告辞。现在老大还在昏迷，只有等他醒了之后再做打算了。给我盯紧他，他不收支票说明他还没有死心，不能让他做出破坏大局的事。是。清卓，别动。清卓、哎、清卓才打着针呢，都怀孕了情绪还这么激动。医生，我怀孕了。是一个多月了，胎象还不稳定，就算为了孩子你也要好好的呀。是我跟清卓的孩子，清楚知道的话一定会很开心，不过这事不能让清楚妈妈知道，她那么不待见我，我不能让孩子有危险。医生，我怀孕的事情还有别人知道吗？能不能不要告诉别人？你放心，这是别人的隐私，我们会绝对保密的。你这段时间身体比较虚弱，一定要注意好好休息，有什么问题呢随时喊我。好。哼，林月月，你来干什么？啊，林婉婉，你以为你装病赖在医院不走，清卓就会来看你？告诉你，我未来的婆婆呢，已经答应我嫁给清卓。至于你，乖乖把这份离婚协议签了，也许呢，我还会大发慈悲，分你点分手费。你做梦了，我是不会签的。你真以为像你这么脏的女人能进顾家的门？拜你们母女所赐，我之前确实有过一段不堪的经历。但真正肮脏的人是你们，你们的心比我肮脏十倍百倍。你真以为你抱怨这些会有人听吗？我是不会签字的，除非顾星卓他亲口告诉我要跟我离婚。我可是顾家亲定的儿媳妇，我要你离婚，星卓是不会帮你这个野女人说话的，你还是死了这条心。野女人？按法律意义来说，我才是顾星卓真正的妻子，野女人是来形容你的吗？你真是贼心不死呀。林婉婉，是谁假惺惺说自己配不上清卓的？怎么现在装不下去？林婉婉，我告诉你，我的儿媳妇只能是月月，不管你有什么目的，最好把离婚协议赶紧签了，不然的话你一分钱都拿不到。再说一遍，除非顾星卓亲自跟我说，不然我是不会签的。敬酒不吃吃罚酒，林婉婉，我会让你后悔的。走。阿姨，你也生病了吗？这个孩子怎么会自己过来？难道又是林月月他们指使的？阿姨，对不起，新宝之前不应该打你，可是新宝必须要听妈妈的话，这个小蛋糕可好吃呢，新宝不舍得吃，送给阿姨吃。奇怪，他是林月月的孩子，我明明应该讨厌他才对，可为什么会不自觉地想接近他？阿姨不爱吃吗？阿姨一定觉得新宝是坏孩子。没有，
阿姨很喜欢。太好了，阿姨不怪新宝了吧？那你能告诉阿姨，你妈妈都跟你说什么了吗？因为小杂种，谁让你跑这儿来啊？啊，猴妈妈，他可是你的孩子，你怎么能这么对他？就因为他是我的孩子，所以我想怎样就怎样。小杂种，还不赶紧过来！哼，好啊，你现在都敢不听话了是不是？你给我好好想想，过来。妈妈，别抛弃我！小杂种，你再敢乱跑，腿给你打断！走。哎，李月月自己的孩子，按理说我真不该管，可为什么看到这些我会心里难受？算了，现在还是保住胎儿中。儿子，你醒了，有没有什么不舒服啊？昨天是谁把我从医院救出来的？我头好痛啊！孙秘书呢？我去找医生。找到给我下药的人了吗？下药？谁给你下药了？我记得我昨天在三生酒店不是被人下药了吗？昨天？你说的昨天是哪一年？当然是2018年啊。大夫，你快看看，我儿子好像失忆了。患者恢复良好，头部没有淤伤，也没有遭受到重击，按理来说不应该是失忆。失忆？青竹，其实现在是2024年了，暂时找不到原因，我建议先观察看看，有可能是受了刺激，等恢复起来就好了，也有可能一辈子都恢复不好，毕竟啊，人的大脑是非常复杂的器官。失忆？失忆这可怎么办？傻闺女，失忆了好呀，失忆了他就不记得林婉婉了。青竹，我会好好照顾你，陪着你的。妈，他们是？他们是你的老婆和孩子呀。老婆孩子？我都结婚了。是啊，哎，说来话长，六年前也就是2018年，你确实遭人暗算下药了，是月月忍辱负重救下你，随后你们结婚了，还为你生下了新宝这个乖孩子。你不记得我了吗？我是月月啊，这个是新宝，我们的孩子今年5岁了。你放心，我和新宝会一直陪着你的，你肯定会好起来的。为什么我会下意识地躲开他？这孩子看着倒是比这个女人亲切许多。妈，我想看看我们的结婚证。你这孩子连妈都不相信，妈还会骗您？我现在就让人去给你拿证去。不用，让孙秘书去取就行了。孙秘书，他辞职了。辞职？他怎么会辞职呢？哎呀，本来我都不想跟你说，他之前偷偷联系别家的公司，被你知道了，他就不好意思再待下去了，就离开万城去别的地方发展了。怎么可能？小孙跟我认识这么久，不是这样的人。妈，我的手机呢？在这儿。你之前的旧手机啊，因为出车祸早碾碎了，这个新手机你先用着，你呀、啊、现在就是好好休息，你老婆孩子还等着你照顾呢。爸爸，新宝想让你快点好起来。今天不管用什么手段，我一定要拿到青卓和林月月的结婚证，顺便把他和李婉婉的离婚证一块儿办。哎呀，真是天助我凌驾，顾青卓这个时候偏偏失忆了。哼，我就知道我们林家不会输。行了吧，要不是我和月月，你林俊熙啊还不知道在哪睡桥洞呢。对对对，没错，老婆全靠你了。哎，爸，还有我呢，我现在啊可是顾家钦定的顾太太，爸你都得尊重我点。没问题，顾少奶奶。对了，月月，和你说个正事，你现在和顾青卓到底相处的怎么样啊？妈，你就别提了，要不是有新宝在，根本就不搭理我。那你可得抓点紧啊，趁着他现在失忆，赶紧拿下他。等你和他有了自己的孩子，就再也不用养林婉婉生的那个小贱种了。妈，你以为我不想吗？他现在虽然失忆了，但对我还是冷淡的很，我能怎么办？这男人对女人无非就是那点小心思，你等他身体养得差不多了，对他用点小手段，就像当年我们对林婉婉做的，不就行了？但是妈，
这样做，顾清卓他妈妈会不会……哎呀，你都有了他的孩子，他还能说什么呀？顾家对我防的还真是严密，这么多天都没有找到顾清卓住在哪里，说不定已经搬到其他医院去了。清卓，你一定要没事。清卓，清卓，太好了，太好了，你没事。对不起，我错了，之前都怪我太任性了，害你受伤，我差点都后悔一辈子。是哪位啊？我是林婉婉呀，清卓，我是你的。清卓，她是我姐姐，刚好生病也在这家医院住院。林婉婉，我还叫你一声姐姐，就请你自重，请你不要再来打扰我和清卓。害你，清卓，不是他说的那样。清卓，我们走。清卓，当年就是他不顾姐妹情给我下的药，不过我也因为这件事遇到了你，我的此生挚爱，以后我们不要再跟他来往，也不要跟他计较了，好不好？难道是他给林月月下了药？一想这些头就好痛啊。林小姐，请你自重，我们顾家与人为善，之前的事儿就不计较了，但是你要是再是不知廉耻，死缠烂打，我将用法律手段让你知道后果。月月，带你丈夫离开。好的，姑父。好的，妈。我自己可以走。那你慢点。林月月明明是我结婚证上的妻子，可我为什么这么排斥她的亲戚？估计是失忆的缘故吧，等恢复记忆就好了。林婉婉，你真不要脸，清卓都不理你了，你还勾引他。清卓，他不记得我了。清卓已经同意和你离婚了，好自为之吧。婉婉，你没事吧？顾明哥，你怎么会在这里？对不起，我回来晚了，让你受了这么多的苦。对不起，顾明哥，当年虽然是我被人算计，可终究是我辜负了你，才害你在国外一直不肯回来。婉婉，不想通了，这么多年我的心里一直放不下你，我这次回来是专门来找你的，如今我已经有了保护你的实力，你要不要和我一起走，远离这个地方？顾明哥，我已经结过婚了。没关系的，你们不是已经离婚了吗？而且顾清楚那个负心汉，他下个月就要和林月月举办婚礼了呀。什么？你还不知道吗？整个热搜都是他们的消息了。林婉婉，都已经这样了，坚持下去还有什么意义呢？婉婉，你现在还有身孕，千万不要太激动了。顾明哥，我还是想把这个孩子生下。我理解你，我一定会和你好好培养这个孩子的，啊，跟我一起出国吧，好吗？我一时半会儿做不了这个决定。没关系的，我可以的，这段时间就让我来好好照顾你吧。谢谢你，顾明哥。真是奇怪，为什么我会对林月的姐姐反而会有这种亲近感，就像心宝一样。不，这种感觉甚至比心宝还要强烈。清卓，喝水。你干什么慌慌张张的？一杯水而已，用得着打孩子吗？哎呦，心宝，快让妈妈看看，手没事吧？心宝，下次不许再乱跑了，小心摔伤了。心宝，过来，爸爸看看有没有事。爸爸，我没事。怎么回事？他身上怎么这么多伤？都是你打的？说话！哎呀，瞧你就没带过孩子。这个年纪的小孩呀，皮得很，上蹿下跳，磕着碰着很正常。对对对，我刚打他也是怕他以后摔得更伤。你要是带不好，我可以让保姆带。哎呀，之前找多少保姆你都不满意，平时你又忙，都是月月带孩子，你就别怪他了。正好这段时间我没事，先把我自己的。这不好吧？你病还没有好，这带孩子可是体力活。是，你要多休息。我只是失忆了，但我并没有傻。你们到底有什么事瞒着我？
我和妈能瞒着你什么呀？是医生说了，你要少操心，多休息，这样有助于病情恢复。看来必须要联系上小孙，才能知道所有的真相。可是他们千方百计地拦住我。这就对了嘛，清卓，你就别多想了，好好休息吧，争取在婚礼前把身体恢复好。婚礼？什么婚礼？我和他不是已经结过婚了吗？哎，你又忘了，你们之前光把结婚证扯了，但是你一直忙，还没有办婚礼。也就是月月好姑娘愿意委屈嫁给你，刚好这次趁你休假就把婚礼办了，免得月月在外面被人指指点点的。嗯，先顺着他，等出院以后再想办法。那我们就不打扰你了，要好好在这陪爸爸，听话，知道吗？好。嗯。之前的事儿我不追究，你是不是新宝的妈我也不在乎，但新宝是我亲孙子，你要再这样对待他，你就给我滚出顾家。妈，我知道错了，我以后再也不敢了。你好自为之吧。臭老太婆，等办了婚礼，怀了清浊的孩子，你跟那个小杂种我都要一步步清除掉。爸爸，我们一起去看阿姨吧，好不好？阿姨？什么阿姨啊？我带爸爸去。你好，请问你爸爸？你是个没良心的负心汉，你还有脸？顾总找我有事吗？他刚才的话是什么意思？什么是我是负心汉？你们认识吗？我们当然认识了，我可是你妻子的姐姐啊。顾总来找我是想让我给你祝福吗？可惜我过几天就要出国了，没有参加你们婚礼的福气了。曾经遇到再多的挫折，我都认为人定胜天，认为自己一定能靠努力改变这一切。可顾清楚，你让我知道命就是命，无论我怎么努力，我都不可能和你在一起的。顾总，请回吧。阿姨，你也要出国了吗？嗯，暂时不回来了，你跟你爸爸回去吧，阿姨累了要休息了。顾明哥，我想清楚了，如果他到结婚那天还是想不起来我，那我就跟你出国，再也不回来了。好，我去买机票。听他们的话，我和林婉婉一定有什么。可爸爸，我喜欢那个阿姨，你和她结婚好不好？傻孩子，说什么傻话呢？你已经有妈妈了。新宝觉得她不是我妈妈。走吧，还有两个小时飞机就要起飞了。所以命运终究还是安排我离开，走吧。过了今天，我就是万城首富的太太，谁也不能撼动我的位置。哎，顾夫人，以后咱们就是一家人了。哎，以后还要请您多多关照啊。好说，对于亲家，我们顾家帮助也是应该的。嘿嘿，好好好。哎，月月可是我的宝贝女儿，以后呀，拜托您多多关照她。既然嫁了顾家，我们自然不会亏待月月。再说了，她还是我孙子的妈，是我们顾家的大功臣。哥，这活我替你就行，你去歇着吧。哦，懂事。那你一会儿按司仪的要求放幻灯片就好了。嗯，哥慢走啊。还好为了给老大准备求婚视频，存了不少照片。顾清卓先生，你是否愿意林月月女士成为你的妻子？未来无论是疾病或是健康，无论是贫穷或是富有，你都会爱她，照顾她，直到生命的尽头。清卓，哎，怎么回事啊？停电了吗？就灯灭了，其他没事儿。你们快看大屏幕，那不是顾总的合照吗？奇怪，他
他身边的女人是谁啊？不是新娘？这谁弄的？给我关掉！婚礼负责人呢？怎么办事的？老大，老大，你身上的妻子，六年前救你的女人，还有新宝的妈妈，都是林婉婉啊！这群人为了自己的利益在骗你啊！小孙，你说什么？老大，你一定要想起来，要做你自己啊！把这胡言乱语的东西给我拖出去！等等。我只是失忆了，但我没有傻。跟我说话的是我多年的好朋友，婚礼取消，我的妻子是林婉婉，根本就不是林月月。婉婉今天要出国，遵命令，备车去机场。是。老大，你可终于想起来了，不枉我这个月东躲西藏，东拼西凑的给你传递消息。终于在今天这么一个重要的历史时刻，唤醒了你沉睡已久的记忆。老大，你就是说，你就是说我表现的怎么样？小孙，要是能追得上的话，我让你带薪休假两年，快。哎，好嘞。为了自由，为了幸福。我就知道你还会来找我的。哼，让你解决林婉婉，你的人搞砸了，还把我儿子伤了，这次必须帮我。没问题，那我的条件……你没有选择。据我所知，青卓已经把当年的事儿查得七七八八，你要是不帮我，迟早会被揪出来。行，其他的条件都好说，但是一心必须姓顾。去盯着，随时汇报情况，听我指示。婉婉，李婉婉先生您好，请问有什么可以帮助您的吗？请问飞往 A 国的飞机起飞了吗？已经起飞了。那麻烦您帮我订一张最快飞往 A 国的机票好吗？好的，先生。顾清卓，怎么刚结婚就要去国外度蜜月啊？婉婉，对不起，婉婉，我都想起来了。好啦，快放开，我都快喘不过气了。对不起，婉婉，还好你没走，要不然我就后悔一辈子。不是吧？不是，堂堂一心总裁竟然当众流泪，这要让你的员工看见，可不得笑掉大牙啊！怎么了，婉婉？我还是放不下的。顾明哥，就算他以后再也想不起来我，我也想最后再为自己争取一次。对不起。你想好了？果然，你还是老样子。不过，这才是我喜欢的婉婉。很开心，你能恢复原来的样子。不过，我还是会等你的。顾明哥，你值得更好的，不要再在我身上浪费时间了。我乐意。好了，那我就先走了，常联系。嗯。欢迎总裁夫人回归。别贫嘴了。老大，这段时间连我都受了这么多委屈，婉婉姐肯定受了更多的委屈，你可一定要替我们讨回公道。走，讨公。这叫什么事儿啊？到嘴边的鸭子飞走了。废话，好了好了，别哭了别哭了，连个人都看不出，要你有何用？对不起夫人，实在没想到孙秘书会来这么一出。滚。那顾夫人，
这婚礼您看。唉，清卓他已经恢复了记忆，这婚礼啊怕是办不了了。确实怪他，要不是他，那清卓怎么会离我们月月而去啊？哎，顾夫人，那林婉婉也是我的女儿，那咱们反正还是亲家，你看是不是？你也配叫婉婉的父亲？哎，顾总，林月月，你们林家居然敢在我失忆的时候联合起来骗我，你们已经做好付出代价的准备了吗？哎，顾总，您听我解释啊。跟秘书，从明天开始。整个万城不允许再有林家的任何消息。是，顾总。顾总，您，求您放过我们吧，求求您了。我们都是听顾夫人安排做事的呀。你给我闭嘴。顾总，您就看在我为您生下新宝的份上，饶了我们一家吧。别玩我，你敢打我。这一巴掌是为我自己，还为我的孩子新宝。为清卓再打你几巴掌。汪磊，你当年骗我的孩子是死婴，把孩子扔在孤儿院的门口让他自生自灭，你这是变相谋杀。林俊七，汪磊，从今以后我再也不会帮你们忍瞒任何罪行，你们要为你们做出的一切付出代价。婉婉，婉婉，你再帮爸爸一次吧，就一次，求求你了。哼，好你个不孝女，早知道就不该把你养这么大。来人，把他们带到该去的地方。我不要，不要。林婉婉，她可是你的父母姐妹，你怎么这么狠心？妈，漂亮话还是您会说。你什么意思？你怎么跟妈妈说话？当初您如果不是非要和我爸争权的话，怎么会给外人机会能把我爸害死？这么多年了，您真是一点都不知道悔改。您还是想用对付我爸的那一套来控制我是吗？如果不是您，我和婉婉怎么能受这么多的罪？哈哈，这也是孙秘书查到的。怎么了？连我也要赶出去吗？当然不是，您是我的母亲，我只是给您买了一张去海岛的机票。这段时间您为儿子操心的太多了，该去旅游旅游，放松一下。你个逆子，一心集团会被你毁掉的。妈，我只是让您出去放松放松，冷静一下，等我把那些年的人一一揪出来之后再接您回来。清卓，你听我说，你斗不过王总的，还有这个林婉婉一身的污点，她就不配进我们顾。六年前就是我和婉婉一起被陷害，新宝就是我和婉婉的亲生儿子。妈，您难道也觉得我不配做顾家的人吗？知道真相又怎么了？所有人都只能看到他的污点，根本就不配进我们顾家的门。妈，我已经让下面的人发通告告诉各大媒体，六年前跟婉婉厮混的男人就是我，并且我也公开了我们的关系。如果他们再说三道四的话，那就是对我对顾家的不敬。至于那个王总，这么多年处心积虑，他不就是想夺权吗？您放心，我是不可能给他这个机会的，并且他也会为他所有做出的一切付出代价。你疯了吗？顾家几代人的基业就在你手里完了。妈，旅途愉快。孙秘书，太太请吧。逆子，你个逆子。这些年让你受委屈了，从今天开始我们一定会特别幸福的在一起。新宝，新宝，清楚那是谁？为什么要带走新宝？老大，发生什么事情了？刚刚突然有几个黑衣人缠住我，好不容易才解决了。我想着你们这里肯定也出了什么事，我就立马赶过来了。新宝被人带走了？什么？我现在就派人去找。清楚，到底是谁啊？我们一家三口刚刚团聚，他为什么要这么迫害我们？对不起，婉婉，是我太疏忽了，没能照顾好你和孩子。既然他们是冲我来的，一定还有别的目的，我想他们应该很快就会联系我的。听说你小子要翻旧账，还好老子眼线多啊。王德发，是你绑架的我的孩子是吗？你很聪明，
那你猜猜我接下来要做什么？你想要什么？钱还是权？我要你明天上午八点自己单独来后山做个了断。我警告你，自己来你不许报警。我已经做掉你们顾家一个老的了，罗建一再做掉一个小的。文文，文文，医生怎么样？没什么大事，但他也有身孕，以后不能再受这样的刺激了。什么？你说她怀了我们的孩子？老大，先往那边，我带人过去。不行，他点名让我自己去，人多的话会打草惊蛇，我自己去赴约。你大人远远的在后面跟着，伺机行动。可是这样，你会有危险的。这些年我欠婉婉和新宝的太多了，我觉得我应该承担起家庭的责任了。没事儿，我会见机行事的。王德发，我来了，你该现身了吧？爸爸救我。顾星卓，你胆子倒是不小啊，这方面比你老爹强。新宝别怕，爸爸来救你来了。王德发，你好歹也是我爸一手带着闯荡出来的，你为什么要害死他？为什么？公司是大伙一起打拼出来的，你爸却为了求稳压缩大家的利益，不光是我，多少人都盼着他死呢。这总跟孩子没关系吧？你先把孩子放了。当然有关系，只要你们顾家还有人，一星集团就到不了我手里。六年前我就是手软，没有彻底做掉你，才让你成功上位。这六年来我的人不断的被你从公司里清理出来，还口口声声说为了集团利益。王德芳，你们这些人仗着自己是老一辈，只想着从公司索取，从来不想是公司的未来，我能坐视不管吗？随你怎么说，今天我就是让你把这一切加倍的给我还回来。就算你能得逞，你真以为你能逃得过法律的制裁吗？只要你死，一切都好说。你不是想救孩子吗？自己抱着头过来换。好，新宝，爸爸来救你，别害怕，我来了。你把孩子放了，别动小心思，旁边地上有扣子，你先把自己双手扣起来再说。这还差不多，你再靠近点。新宝，你待会儿往山下跑，别回头，知道吗？爸爸，新宝怕。新宝不怕。可以把孩子放了吗？一个都跑不了，我早就在附近安排了我的其他手下人，顾家人都得死。顾清楚，听说你想让我付出代价，你倒是说说怎么个付法。放开我爸爸，打死你，打死你，要杀你我杀了你。来人呐，给我弄死他。老大，老大，这位埋伏的人已经料理好了，你怎么样？快报警！老大，把他们交给警察。老大，爸爸！林医生，不要出声大喊，保存体力生孩子。你还跟着我做，吸气，呼气，吸气，呼气，吸气。恭喜林女士，诞下一位小公主。医生，医生，脐带血，救我的心吧。放心，我们已经保留了脐带血，这就给心宝准备手术。林小姐，不好，产妇有大出血的征兆，马上准备抢救。醒了，有没有什么呼吸不顺畅的？对了，医生，我老公怎么样？还有我的心吗？还有我刚出生的孩子？放心，心宝手术一切顺利，只是需要慢慢康复。你刚出生的宝宝呢，早产了一个月，正在保温箱，但是呢，生理体征一切平稳。还好我的孩子没事。那我老公呢？他怎么样了？
你说这是什么意思？他难道没抢救过？老大，已经到医院了，你一定要坚持住啊！我救下了我们的孩子，放心吧。医生，你可一定要救救他，求求你了！放心，我们会全力救治的。什么？青卓他，快快带我去见他！啊，嫂子，你放心，老大已经脱离生命危险了，你可千万别急，你还有孩子呢。既然脱离生命危险，为什么不让我去见他？老大他，顾先生以前受过伤，加上这次受伤比较严重，估计一时半会儿很难苏醒。他一定会醒的。嫂嫂，你可一定要保重好自己的身体。放心吧，他做这一切都是为了保住这个家。爸爸，你怎么还不起床呀？太阳都晒屁股了。青卓，这是你第一次见咱们女儿吧？她还没有名字呢，她还在等着你起来给她起名字呢。你瞧，她还在怪你不理她呢。顾青卓，孩子可不能没有爸爸。你要是再不醒来，我可就……